好了，就是上礼拜大家有看那个 MIT 的课程对不对？是吗？哦，听得懂吗？就说前面那两节那个老师讲的实在是会有一点，因为他是那种印度人，你知道印度口音，你如果不习惯，听起来会。其实你听习惯了就好，听不习惯你一开始会很难过的。可是前面那个老师讲的那部分是我在上课的时候已经跟大家讲过了的，对不对？它其实是一个情境的一个商业情境。那这个例题，我觉得其实是非常的好。他把它摆在我们这个叫商业数据分析这个课程里面，基本上他把商业数据分析里面要做的事几乎都做完了。这样，我是说这个 case 他可以把商业数据分析要做的事都做完，但是 MIT 那个例题并没有带大家从头做到尾，他大概只做一半就停下来了。这样。OK，好，那所以基本上他带大家做预测，是吗？做预测，可是从预测到决策的这个过程，他并没有带大家做出来的。所以今天这一节课我通常都会跟学生讲说，这一节课是我们整个学习里面最重要的一节课。这样，我再讲一遍啊，我不是胡乱的，因为我也每一节课都这样跟你们讲这样。这 今天这个礼拜是我们这整个学习里面最重要的一个礼拜的课程，这样，因为我们要教大家怎么样从预测做到决策的，right？哦，那这个才是商业数据分析的精华。大家都觉得说，哦，做分析吗？你如果去学一些其他的大数据课程啊，它基本上就是教你做模型这样。那教你做模型，无非就是想要拿来做预测这样。因为在商业里面，你遭遇到不确定性，你需要透过预测来估计可能消费者的行为啊，估计市场的需求啊，估计你的经营环境的变化这样。那你有了这些估计之后，其实你光只是做预测啊，其实不会对你的公司有任何帮助，对不对？你预测完了，然后你如果不做一些什么事情，其实是没有用的，对吧？我讲过了，分析不会降低风险的。分析只会告诉你说，你这样做、那样做、那样做，会有这样、那样或那样的风险，是吗？所以，当你分析完了之后，你必须要看着这些风险，想一下你的商业情境，想想看你要做什么，对吧？你要做什么才是重要的，对吧？要不然你分析完放在那里是要干嘛的，对吧？所以今天我们要做的这件事就是这样，我要大家从预测做到决策，这个其实是我们这整个学期的目的。我们做到了期末的时候，也是要大家做这样的事情，这样。期末的 data by the way，你们下周就会看到了，这样。OK，好。然后一样啊，就是我们讲到这边，基本上我们接下来就不会再教大家什么太新奇的这个分析方法了，这样。原则上我们会用我们教过的这些分析方法，然后一直在个案里面带大家在各种不同的商业情境里面来操作商业数据分析，这样了解吗？好。然后我们看一下今天的这个学习重点。我们还是稍微复习一下逻辑式回归啊。然后，但是我们这一次我们的之前我们两个礼拜我们在教都是教大家怎么操作做模型，对不对？做线性模型啊，做逻辑式回归模型。那这个模型说实话，它都是用一些 X 要去估计或者是预测一个 Y 这样子，是吧？只是说如果说你要估计的这个 y 它是一个数值，那基本上它就是线性回归，是吗？如果你要估计的这个 y 它是一个类别，那原则上它就会变成逻辑式回归了，这样，对吧？好，我们教大家怎么做模型，怎么做预测，然后我们还跟大家讲到说，嘿，那个这个线性回归啊，虽然它最简单，可是它也最简单它，但基本上它也很困难，这样子。等一下，我们再来讲这件事，这样啊，再，然后稍微复习一下我们前两周的东西啊，因为现在也很多人还没进来。然后，可是我们今天讲逻辑式回归的重点，不会是摆在系数判读跟做预测这两件事，说实话都是工具帮你做的，对不对啊？那我们会讲说怎么样判断模型的准确性的。各位看到说，当你做逻辑式回归的时候，它的准确性判。它的准确性指标其实有很多个不一样的准确性指标，那就是因为这些准确性指标
会让你要从预测变成决策的这个过程变得其实还蛮复杂的啊。那么这一段事实上是各位如果有学过回归的话，我一直觉得在商业情境里面，逻辑式回归比线性回归重要。为什么是这样？大家能够猜一下吗？为什么在商业情境里面，逻辑式回归比这个线性回归还重要？有人或者你呀？对对对，讲得很正确。哎，我们的奖品去哪里了？哦，那等一下再补发给你。讲得很对，大家听到他讲什么吗？来，其实我们观察那个 Y 啊，怎么来的？这样，基本上是我们观察顾客的行为啊，观察股市的行为啊，因为有一个不确定性在那里，是吗？然后我们不知道这件事可能发展成 A、B、C、D 这样子，可是到了最后，我们观察到的要么是 A， 要么是 B， 要么是 C， 要么是 D。意思是说，你拿到那个决策变数，通常它是类别这样。这个人会不会发生车祸啦、啊？那这个人会不会像这个 good care bad care 的这种估计啊？是吧？啊，顾客会来买吗？是吗？他会买 A、买 B、买 C 吗？对吧？他碰到这样的情境之后，他的反应会是哪一种？通常这个东西比那个。数字的估计要对商业来讲更多，这样更重要的是你的决策通常都是我要做 A 做 B 做 C 或者我要做什么，这样通常都是如此，这样是吧？哦，那所以说那可是逻辑式回归啊，我说他要从预测变到决策，其实是我们今天要教的重点，这样子。然后要教的重点之前，我们就先讲一下逻辑式回归它模型怎么样判断。判断完之后，我们就会教大家有几个，事实上是各位在 MIT 的课程里面已经稍微学习到了，对不对？然后我们会，我相信大家读完之后一定还是觉得有很多问题才对。这样，我要不要先看一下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问的？这样，上完了 MIT 那个课程，那。大家有什么疑问吗？有没有问题啊？对。对，可是你这样讲，我不知道你在讲的是哪里。他做完了模型之后做预测，然后呢？通常是这样的，就是说你等一下我们就会交代到这一边，那讲的时候再一起讲好了。这样这个他的问题是说预测出来的值到底是什么，因为逻辑式回归我们说他之所以变得大家都学不好，是因为我们关心的其实是几率。这样那问题是他预测出来的其实不是直接是几率，对不对？他会先他那个线性组合事实上是等于其实是会等于 Y 等于1、就是事件发生的Lock it， 这样。那 lock it 的话，它其实是 lock up， 对不对？它其实是胜率取了 lock 之后这样。等一下我们还会再复习这件事。可是这些数学事实上，大家也不要去记它，因为你叫 prediction 的时候，你做对，你事实上 predict 出来那个东西就已经是几率了。OK， 哦，你叫照着我们现在这个教大家做 prediction 这个方法，然后你要几率嘛，那你就把模型。把这个你要预测的这些 x 摆进去，然后你只要语法下对，它出来的那个东西其实就是几率的，对吧？哦，所以基本上，如果我们只是要做预测，其实线性回归蛮简单的，这样。OK， 哦，线性回归会难，是因为那个系数判读事实上非常困难，这样子。OK， 好、哦，系数要做的准其实很困难，然后逻辑式回归你要判读它系数的效果，其实也比较难，这样。是吧？好，所以我们今天很快回忆一下过去两周的东西之后，就回到，就进入我们今天的这个重点哈。好了，那我上礼拜讲过，对不对？就是所谓线性模型，包括逻辑回归，包括线性模型，我说它最简单也最难，最不准，可是最有用的。OK， 对吧？哈，
为什么我们说它最简单？因为你如果想要用一些 x 去预测 y， 没有比这种写法更简单的了，对吧？你把每个 x 乘上一个系数，然后把它加起来，这样子是吧？这种东西我们叫线性组合哦，没有比这种关系更容易的一个关系。它最简单，所以它也最不准。因为事实上，各位如果继续学这个学程，然后学到比较现代的机器学习方法，几乎每一种方法都会比线性回归准的。OK， 好、哦。然后好玩，它不准，我们为什么要用它呢？这个问题就来了，这样是吧？啊，我们说它不准，可是它最有用，为什么？我们再来送一个问题，送一个奖品，这样。换一个人，换个人。我们讲过很多次，为什么线性回归它最不准？你说为什么我们还一直用呢？因为它最有用，这样。所以线性回归有一个什么样的特异功能？这样。是其他的这个模型里面我们看不到的。这它基本上就隐含在这个式子里面，不是吗？因为线性回归，我们除了其他模型就做预测嘛，可是线性回归除了做预测，它还告诉我们多了一件事，这件事对我们商业来讲很重要。这件事是。就是每个东西的重要程度，我们线性回归，我们用一些 x 去预测 y，我们把它弄得具体一点。那我现在要用我的这个广告这个支出是吧？那我的广告是投在哪一个频道这样子？然后来预测说我的下一季的营收这样。所以我的 x 就是我这个广告经费多少钱呢、啊？然后花在哪一个电视频道啦、啊？然后用了一个什么样的诉求这样子？这些变数是我们的 x，然后我们预测 y 这样。所以你如果做的是其他的方法，基本上它还是可以预测 y。通常预测它的 y 会比线性回归准，这样是吗？哈，可是线性回归做完了之后，它有一个其他的方法都没有的优点在哪里？在这个 case 里面，嘿，对对，事实上是这件事，对不对？是吗？因为在这种式子的写法，这个 b 的意思就是 x 每增加一的时候，y 会增加的效果，对不对？我会看出来，我广告经费每增加100万，我的营收会增加多少？这个特征是别的模型都没有的，只有线性回归有的，right？哦，所以这对我们商业来讲，它虽然不准，那也可以忍耐，因为原上它有这个用途，这样是吗？哈，但是，我说它最简单也最难，意思是说这个系数你要做准，其实很不容易这样子。那我讲过了，整本那个计量经济，它有半本这样子，都在讲说这个系数要怎么估才会准。我们随便做，其实很难做得很准这样。是吗？哈，所以虽然他有这个能力，可是你真的要把这个贝塔做准，这件事实上是一个很大的学问，这样。哦，这个学问不在我们这个课程里面交代，这样。事实上，各位如果只是学一般的商业统计，你事实上也学不到这种本领，这样。意思是说，你真的想要用这个贝塔来估计 x 对 y 的边际效果，其实你要学计量经济，这样。我给各位的建议是这样啊。哦不要说学一些什么商统啊，然后学一些什么研究方法，然后你就很天真的要拿这个贝塔来预测 x，那把它这个贝塔当做是 x 对 y 的边际效果，这真的是一个很天真的想法，你会做错的机会比你做对的机会还大。我不是跟大家，我不是要吓你们，你如果随便乱做一个模型就这样直接推论的话，你做错的机会其实非常大的。OK 哈，所以你要这样做的话，我觉得你要学计量经济才行。我给各位的建议这样，还好在我们这个课程里面啊，我们大致上不做这件事这样。原来在我们这个课程里面，我们就是只是拿 x 去预测 y 这样，对吧？哦，拿 x 去预测 y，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呢，有一些太困难的事，我们就不会去遭遇到了这样，好吗？好，好，然后再来讲到。基本上现在我们就要做复习嘛，哈，顺便等一下大家进来这样。那我们上次讲到一般线性模型，就是讲 GLM 嘛，对不对？哈，它事实上它的全名叫 Generalized Linear Model。
那线性回归我们叫 LM， 然后逻辑式回归我们叫 GLM。所以你可以想说，所谓的 GLM 它其实是一个 generalized， 意思说它是一个一般化的线性模型。那所谓一般化，它做的是什么事？基本上它做的是这样一样，它是把 x 做成一个线性组合，对吧？就是 f of x， 然后基本上每个乘上一个系数加起来。可是它加起来这个东西啊，它不会直接等于我们要预测那事情的，它要透过一个所谓的转换函数，这样子是吗？好。好比说在逻辑式回归里面，我们关心的是 y 等于1的几率，对不对？是吗？ y 等于1的几率，它的 probability。 那可是这一串东西它预测出来不是，对不对？它不会直接是几率这样，它预测出来事实上是 y 等于1的 locket 这样，是吗？好，那所谓 locket 基本上就是胜率取 log 这样子。所以它会需要做一些转换，这样你要把 f of x 然后用这个公式，你才能转成 y 等于1的几率。这个公式就叫连接函数，这样。那逻辑式回归里面的连接函数就是这个，这个形式这样。那用这个形式，你把这个线性组合的值啊，然后就可以转成 y 等于1的几率了。因为有这个连接的效果，基本上就是叫一般化。那事实上，这个连接函数有很多种形式，逻辑式回归只是其中一种。OK， 好，那所以 这个其实也解释了我们为什么 要定义这么多东西，对不对？要有几率啊，胜率啊，要有 locket 这样。因为我们关心的其实是几率这样。可是问题是在逻辑式回归里面，它这个线性组合其实不是几率，它是 locket。 然后这个 locket 要转成几率的话，它要透过胜率来转，对不对？是吧？所以 这解释了说为什么说我们要这其实解释了我们为什么要，我说几率、胜率、locket 其实都是几率，这样，对吧？记得我讲过了吗？我说就有点像是你算重量，有人用公斤，有人用磅，有人用盎司，类似这样讲，是吗？它是几率，它都是几率，它只是单位不一样的。然后而且很麻烦，它这个单位不是线性可以转换的，它这个转换的函数不是线性的，对不对？那之所以要这样，其实是为了配合逻辑式回归比较容易解释，这样是吗？因为你看，在这个逻辑式回归里面，这个线性组合其实它等于 y 等于1的 locket， 对不对？然后你这个 locket 跟其实是 log up， 对吧？它是，所以你这样做的结果就是你在判读逻辑式回归的系数的时候，我们上礼拜有练习过，对不对？你首先要先把这个系数取指数，这样，对吧？所以系数取了指数之后，它基本上也不会直接等于 p， 它会等于 p 除以一减 p 除以一减 p 就是什么 ？p 除以一减 p， 它有一个 p 是几率嘛，对吧？那 p 除以一减 p 是？p 除一减 p 就是胜率，不是吗？对吧？所以为什么我们要定义胜率这个东西？这样是吗？因为你现在这个 v 不会直接是 x 的边际效果，对不对？你要把这个 v 拿来取了指数之后，然后它会等于胜率，是吗？然后接下来你再用胜率啊，因为你已经知道这是多少了嘛，你就可以转出来 p 是多少，这样对吧？所以逻辑式回归它的系数判读其实是有点折腾，这样是吗？它不像是线性回归哦，这个 b1 其实就是 x1 每增加1的时候 y 会增加的差额，是吧？它直接就是边际效果了，是吗？是逻辑式回归 的系数判读，各位要记住一件事：第一，系数需要先取指数，这样 ，right？OK，、okay, 好、哦。然后第二，取完了指数之后，它其实还不是几率，这样。它其实是胜率的 ，OK， 然后再来很重要的一件事，大家常常会搞错的是说，那 x 的效果它是胜率的倍数，意思是说你把 b1 取 exponential， 对不对？通常你会得到1.03、1.05，类似像这样，是吗？所以它那个效果不是加在 y 上面。加在胜率上面，它的效果实际上是乘在胜率上面，
我再拉回来一个实际的例子跟大家讲，大家可能感觉会好一点。假设这个 Y 是这个人在3年里面得肺癌的记录，他是应该叫肺炎还是肺癌啊？是得 cancer 的那个几率这样，对吧？这是我们关心的，3年之内他得 cancer 的几率。那我们要用 X1 是抽烟每个月抽多少包 ，Y1 的话是喝酒，不是 X2 的话是喝酒，每个月喝多少瓶这样 ？Right？OK，、okay, 好、哦，好，所以你会看到 B1、B2 这样，所以这个 B1。你要怎么样用 B1 去估计这个人在3年内里面他会得 cancer 的几率的效果呢？你要关心的是这个，对不对？通常你要关心的，你要讲一个人听得懂的话，你会跟他讲说，这你每多抽一包烟，然后你得 cancer 的几率会增加多少趴，对不对？是吗？用人听得懂的笑话，对不对？的话的话，我们要这样讲，是吧？意思是说，你基本上是希望看到他对几率的那个边际效果的，是吗？哈，可是问题是，他这个算出来不是，你取得 exponential 的时候，他还是不是这样子。你取得 exponential 的时候，他会其实他不会变成几率的差，他会变成胜率的比这样。听懂我这句话吗？对吧？哈，取 exponential。它事实上会变成胜率的比，它不会变成几率的差，这样子是吗？好、哦，那当然胜率的比要转成几率的差是可以转换的，是吗？我们上个礼拜教大家怎么转，对不对？因为事实上，如果 O R 的等于 P 除以一减 P， 然后 P 其实就是你算出来这个东西假设叫 O， 那它就 P 的话就会等于 O 除以一加 O， 对不对？各位可能没有算的这么快的样子，就是很简单的那个很简单的代数而已，这样对。他们中间有一个很简单的方法就可以转换，但大家要记住这件事哦。X 的效果是以胜率的倍数来显示的，这样。所以记住一下，你如果又抽烟又喝酒啊，那个效果不是加在一起，它是乘在一起，对不对？几率这种事是这样，它的效果不是加上去的，它的效果是乘上去的，是吧？哈，假如你抽一包烟，它那个效果会变成1.10哦，增加10%这样，是吧？然后这个你喝酒的话也是增加10%好了，对不对？所以它你两个都有的时候，它其实不是增加20%，它是增加1.1×1.1这样，基本上它会变成1.21的，对不对？它会增加21%的。这样知道我在讲什么吗？哈，所以各位在做逻辑式回归的系数判，虽然之后我们其实不会回到这个地方上面来这样子，可是我要提醒大家的是说，你真的用逻辑式回归做系数判读的时候，记住这一些事，对不对？好，就是首先系数要取指数，再来的话，系数的指数其实是胜率的倍数哦，它不是几率的差，这两件事是不一样的。所以当我们把 X 效果以胜率的倍数来表示啊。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事是说，相同的胜率倍数，我在不同的基础几率上会转成不一样的几率差额。这句话听得懂吗？看得懂这句话讲什么？意思是说，假如我现在看到说这样的 B1， 然后取得 exponential 之后，它的胜率的比是1.05好了，这样好吗？哈。1.05这个胜率比，我说一般人他不会想要知道胜率的比，他会希望你告诉他几率的差，这样是吧？是吗？哈，那当你要把这个胜率比转成几率的差的时候，它事实上不会是单一的转法，这样子。胜率的比转成几率的差会 depends on 你现在原来的几率是多少。以刚刚那个抽烟喝酒得 cancer 的例子来讲，这样。那你可以讲说，这个每多抽一包烟，然后你的胜率会增加 1.10 这样子，你的胜率会变成原来的 1.10 这样。同样是这个 1.10 啊，你事实上没有办法算出几率会差多少%这样。
你要算几率差多少，你要先告诉他说基础几率是多少，这样。意思是说你要先讲说，如果你原来得 cancer 的几率是 20%， 那么你多抽一包烟的时候，你会加多少%，这样。那么这个趴数会随着你原来的几率不一样，这样是吧？这是这句话的意思。逻辑是回归算出来，你看到 B1 了，那么这个 X 对 Y 的胜率效果是固定的，对吧？可是它对 Y 的几率效果，事实上会跟基础几率不一样。实际上想，你想一下，刚刚我跟各位讲的那件事，对吧？啊、哦。我们在讲，我要直接问你说，多抽一包烟，我的得 cancer 的几率会增加多少%？你是没有办法回答这样的问题的。OK， 好、哦，你要加一个条件进去，你要先讲说，如果你原来得几率平均而言，你原来得 cancer 的几率是 like 10%这样，那你每多抽一包烟的时候啊，那么你的这个得 cancer 的几率会增加多少%，这样就可以算，对吧？你要先讲出来哦，在你这一种人，对吧？假设是男性啊，然后是55岁到60岁啊，对吧？好、哦，类似像以你这样的条件，那你的基础几率是多少的？你要先找到这个基础几率的，然后加上这个胜率倍数啊，你才有办法算出来它的这个几率差额是多少，这样 OK 哈、哦。那 as long as 各位记住这个 odd 啊、log 啊这几个，这其实实际上都是一些简单的数学运算而已，都没有太复杂的什么微积分什么的，都是简单的这种加减乘除而已，这样 OK 哈、哦。可是因为它这个转换实在有点复杂，所以常搞得大家头昏眼花，这样是吗？哈、哦，所以这也是我觉得我们现在在学校学商务统计的时候，我觉得很需要加强的一个部分。我们现在商用统计基本上不教逻辑思维归的。OK， 即使你教逻辑思维归，也很少大家告诉你说逻辑思维要怎么用，尤其是在系数的用法上，是吗？我看到好多人写硕论，然后他做完逻辑思维归之后，然后推论是推错了，这样子，是吗？那这蛮遗憾的啊。所以虽然说这一个部分不是我们课程的重点，我说系数实际上不是我们这个课程的重点，我们重点是摆在预测，可是我还是要在这里跟大家交代清楚这些事，这样好不好？好啦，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就进到我们今天想要真正要做的事，对吧？如果我们撇开这个系数的判读跟系数效果判不同不谈，先不谈啊、哦，我们就只看预测，这样是吗？哈、哦，那你就我们来回忆一下这个模型的这个操作，线性模型的操作，应该这是线性回归。那我们把我们的资料摆在一个资料框里面，对不对？然后资料框里面有一个目标变数的栏位，有一些预测变数，是吗？把它写成这样。然后你呼叫这个功能，它就会回传一个模型了，是吗 ？LM 是一个方法，我讲过了，对不对？然后这个是资料，然后你把资料喂给这个方法，然后跟他讲说你的模型要建成什么样子，是吧？这个东西我们叫 model spec， 对不对？模型的规格啊，就根据这个规格去根据这个资料做出一个模型，对不对？然后在这个建模的过程，我讲过了。它其实就是去找一组系数，是吗？使得这组系数啊，跟这个资料的线性组合呢，跟 Y 之间的误差最小，这样，这样听懂对不对啊、哦？所以那这东西怎么做，大家先不要管，反正是工具会做，是吧？啊、哦，好，那做好了，你就会得到一个模型。那看这个模型的 summary， 那你基本上就会看到那些系数了，这样对不对？好、哦，然后再来的话，如果我们真的要做预测，通常我们就要写这样就可以了，这样。意思是说，如果你要看看说这个 M1 是我们的模型嘛，那 M1 如果你想要预测这个基本上是我们的资料，对不对？这是我们的训练资料，应该要这样讲。我们训练这个模型的时候是用这一组资料去训练。那所以你如果想要看到这个训练资料里面的预测值，是吧？你就直接把这个模型给他就好了，不需要再喂给他资料一次，
因为这个模型里面其实它本来就会保存它原有的资料这样，所以基本上它会估原来这份资料里面的 y hat， 对吧？所以这个 y hat 会等于 training 资料的 y 吗？会吗？不会，对不对？因为会有误差，是不是？哦，然后可是即使是这样，其实这个 y hat 通常不是我们想要的，对吧？如果你本来就已经知道 y， 你为什么还要知道它的估计值呢？是吧？这不会是你要的。所以通常我们要预测或者要估计，通常是我们有一些 new data， 对不对？是吧？哦，所以你一样是呼叫这个 predict， 一样把模型摆这里，把 new data 摆这边。这时候它估计出来这个 y hat 就会是你这些新的这些资料里面的 y 的估计值了，对不对？商业情境通常是如此，是吗？我们已知的一个样本里面有 x 有 y， 然后现在有一个新的样本来了，我只看到 x， 我要拿这些 x 去估计 y， 是吧？这是在商业数据分析里面我们使用模型的使用方法。OK， 这个使用方法在这个数值的 y， 也就是说做线性回归的时候是一样，是这个样子。然后我们拿到逻辑式回归来，它还是一样。它没有差异，对不对？好，一样是这样，只是语法不太相同，对不对？是吗？好，一样嘛。好，这个是它本来是 LM， 对方叫 GRM， 然后 model spec 还是原来的 model spec， 然后 data 是不是？好，然后这边要跟他讲 family 等于 binomial， 我刚跟大家讲过，对不对？一般线性模型这个 GRM 跟 LM 的差异在于这个线性组合它不会直接预测到 y， 这样它需要透过转换的。是吗？其中有一种转换叫做 binomial， 大家还记得这个名词是什么吗？ binomial 它的中文叫做有一种分布，它叫做，还记得吗？我们之前讲过的，对，谁讲的？好，那你可以拿一个奖品好吗？好，所以二项分布，对啊，为什么二项分布是那个逻辑式回归的连接函数啊？因为逻辑式回归是要预测零跟一，对不对？其实就跟二项分布里面，它就是一个事件发生或不发生的几率，是吗？对不对？好，所以它是一个两类别的一个事件的发生的几率，这样是吗？好，所以它用的是百纳米。我说这边可以很多种。就是因为它有很多种，所以你要跟他讲它是哪一种，不然的话你就直接写成这样就可以，对吧？哈，它有很多种。那在我们这个课程里面，我们能教到的其实就是逻辑式回归。好了，那语法不一样，那其实底下的东西都一样，是吧？哦 ，summary 一样是做 summary， 你可以用 summary 看系数。然后你如果要看这个训练样本的几率的话，那你要记得在 predict 这边加上 response， 这样。OK， 好、哦。你加 response 之后，这样 predict 出来的才会是几率的、啊、事实上你也可以改这边，然后好像你也可以让它预测出它的 login 啊之类的东西，这样知道吗？哦、但是无论如何嘛，我们只要记住说它，因为在逻辑式回归，有时候在我们商业应用里面，通常我们就只是拿它来预测几率，这样是吧？好、哦，那预测几率的话，我们的写法就会变成是这样。那各位，你这样写，因为你没有给它新的资料，对不对？你不给他新的资料，他基本上就是预测这个训练资料里面的 y 这样子，是吧？啊，然后可是你如果给他一份新资料，基本上他就会预测这个新资料里面的 y 了。这样，在我们就是你们上个礼拜的作业的这个例子里面，是吧？啊，我们要预测的是什么？我们要预测那个 y。那个变数的名称叫做，不会吧？才刚写过作业，叫 poor care， 对不对？对不对？哈、哦、，poor care， 所以，就我们把这个故事稍微回忆一下，对不对？基本上这是哪样的公司在做预测？是一个保险公司，是吗？是吗？哎，我们把模型再，我们把整个故事先讲模型之前，先把故事再 review 一下。OK， 首先是那个那个好像在上礼拜的那个，等我一下。
对吧？基本上我们这个 case 是要糖尿病的医疗照护品质模型，这样是吗？哈，我说糖尿病很麻烦，他你这个人如果照顾得很好，像我们那个，哎呀，今年已经去世的那个李登辉先生这样，他得糖尿病得了几十年了，然后 care 得很好，他就也没有什么问题的。你没有 care 好的话，糖尿病会很糟糕。这样大家还记得吗？就是你不是有个广告吗？有一个小孩骑着那个三轮车压到他阿妈的那个脚的，你会截肢啊，你会瞎掉啊，你会洗肾啊，你会非常惨，这样是吗？所以对保险公司来说，这种动作我们叫做预防性医疗，这样他要去判断他的这些糖尿病的保护。他的医疗有没有被做好，这样是吗？可是保护那么多，我要怎么样做呢？他的做法是什么？有没有人可以来讲一下他是怎么解决这件事？他要知道哪一些人没有被照顾好，对吧？想要做一个模型来判断，他可能有200,000个糖尿病、的这个、保护，这样。然后他想要用一只模型来预估这些人有没有被照顾好，所以他是怎么做的？首先，他要怎么样判断这个人有没有被照顾好？谁会知道的？病人自己不知道啊，病人怎么知道？反正医生这样讲，他就做了，是吗？对吧？那所以一开始他是怎么样收集资料来做模型呢？他怎么做的？上礼拜我讲过的，啊，先不要管他怎么做，他一开始的资料是什么资料的？你现在看到那一份资料里面不是有 Y 有 X 吗？对不对？然后那些 X 比较容易理解，那些 X 基本上是因为他是保险公司嘛，就是这些人的这个医疗的，因为他每次来申请这个医疗的这个。那个叫做保费，因为他有保险嘛，所以美国是这样，你有保险，然后你去看医生的话，那个保险公司就会给你这个会付这个钱，对不对？所以你每一次，所以你的医疗记录保险公司是有的，这样就是根据你过去一段时间的医疗记录，然后看着这个医疗记录，你怎么知道他是 poor care 还是 good care？他是怎么判断的？这样，这些 X 就在那里，不是吗？就是他的医疗的这个医疗的记录，这样。但他的 Y 是怎么来的？一开始，对他找来的一些专家，对不对？因为这些专家他会去看他的这个医疗记录，因为他是专家，对，他是这个领域的专家，所以他让这个专家大概判断了150个左右，对不对？好，就是。专家嘛很贵，但是他很有经验，所以他看着这150个人的这个、可能过去一段时间的医疗记录，他就知道说，哎，这个人是 good care， 这个人是 bad care， 所以他的 sample 其实只有150笔资料，只有150个人他有 good 或者 care， 他是 good care 或者是 bad care 的这样的这个 why 这样。那这个 why 通常我们在做这个做这个现代的这个数据分析的时候，我们就会说这个 Y 是叫做 label， 这样它是这个标签，对不对？是吗？意思是你现在有一些资料，这里面这些资料其实里面只有 X， 这样是吧？哈，他先去雇一个专家来对这个样本里面的每一个人先做一个标签，这样是吧？所以标签好的这个资料其实没有很多，150个人而已，是吧？然后接下来他用这个这150个人去建一个模型，是吗？对吧？建完了模型之后，我有200,000个保护，是吗？我用这一支模型去预估这200,000个保护里面每一个人他是 poor care 的几率，对不对 ？MIT 的这个故事，他基本上是在讲这样的事情，是吗？这个动作我们叫预防性医疗的，对吧？是吗？哦。你有资料，然后你拿这个资料，请专家做 label， 这样是吗？接下来我们让机器去学习专家，
所以这个叫机器学习，对不对？各位常听到这个 term 这样，机器学习，他先像这样专家做 label， 然后让机器去这个样本里面做学习。那机器学习完了之后，哎，专家只能 raise 150个人，是吧？可是我这个模型就可以全面性的对我的200,000保护做这一件事，对吧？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在做商业分析的商业数据分析的时候，一个非常非常可以讲说非常典型的一种数字运用方法，这样是吧？对吧？好，所以这样透过机器来学习专家，然后让机器来做一个跟专家基本上不会差太多的判断，这个就是现在数据分析的一个重要方法，这样对吧？哦，好，所以基本上我们的这个 case 是这样。那回到我们刚刚的那个地方来，这样。所以到最后，我们训练模型的时候是把那150笔资料摆在这里面，是到了最后，其实你是应该要有一个其他的保护，就是做模型的时候没有做，你要把它摆在这个 new data 里面，然后再预估它们的几率，对不对？是吗？哈，这样的话你就可以估出来我所有的糖尿病保患它没有被照顾好的几率是多少，这样是吗？哈，它这个例子做到这里就结束了，对不对？是吗？对吧？啊。MIT 的知识要做到这个，到这边就结束了。那今天我们要从这一点，这样叫做预测，对不对？我用模型去预测出来我的糖尿病保护每一个人他没有被照顾好的机遇是多少，这样是吗？哈，这样叫预测，这样。可是做完了这个预测之后，你需要做什么决策啊？各位想想看，有人可以讲出来吗？如果你是医疗保险公司 ，right， 好，然后你这样子建了一个模型了，你可以估计出来每一个保护他没有被照顾好的几率，这样是吗？哈，这样对这个公司有什么好处？他可能知道他的风险大概有多大，这样 ，right， 是吗？哈，可是你知道这个风险有多大啊？这个风险并不会改变啊，对吧？我就说他原来风险是多少，你分析完的时候风险还是那么大，他并没有变小啊，是吧？哈，所以我们要怎么样才会怎么样做才能够让我们的风险变小？想看看这个跟数据分析没有关系，基本上是一个商业的想法，这样。哦，这是一个可能的做法，对不对？哈，我们根据用户来投保的时候，然后我们根据他的状况给一个比较高的，如果风险比较高，就弄一个比较高的保费，对不对？这是一种方法，可是这种方法其实不太行，这样子，对吧？哦，你要知道，如果这个人他还没有来投保。你事实上没有他的医疗保险记录，所以这个 model 其实是没有办法 run。OK， 还有吗？你也是这样想法啊？这个事实上是我们在保险里面常要讲的，这个其实是会牵涉到他愿不愿意他揭露他自己的状况呢？他其实不会的。如果你去保险公司的时候叫你写，你要投保的时候他叫你写你现在的身体状况。你其实不会跟他讲说，我这里也有病，那里也有病，这样，因为你等一下知道他会掐住你，很贵的，是不是这样？哦，所以这个方法其实我们在做保险的时候有讲过，这个东西叫道德风险，跟这个跟逆向选择，这样是吧？哈，哦，但这不是我们的重点。OK， 好，你可以做一些什么事吗？如果他的风险很高，我可以派一个什么居服员之类的。去，对吧？或者是说找一个人去他的那个，看他是去哪个医生那边看，这样给这个医生做一些建议，这样可不可以这样？他没有被照顾好吗？我现在就是看到说，他可能吃的药不对啊，他可能怎么样，是吗？哈，
所以我如果能够找人去介入，是不是我可以透过这个介入去降低他的这个生病的风险，是吗？对吧？这样我就可以把我的，我们说这种东西叫风险成本，对不对？我们就可以把我的风险成本降低下来的。可是现在问题来了，你没错，你现在知道每个人没有被照顾好的几率，可是这个几率要大到多少我才要派人去呢？是吗？因为你派人去需要成本，你如果每个人都去，那可能成本太高，是吧？对吧？好，然后所以我要怎么样决定？我看着这个预测的结果，我要怎样决定？假设我要做一个动作，是我有一个我要派一个这个预防医疗的这个小组介入，这样子，对，好，所以我要介入哪一些人呢？是吗？对吧？这个东西叫决策，对不对？因为我现在要决定我要做一件事，那我要决定说对每一个保护我是做还不做呢？是不是这样？这样的东西就叫决策。所以我们今天要教的是我们刚刚讲的那些，基本上是复习一下我们前面两个礼拜的这个动作，对不对？我们今天要从这一点再继续往前去，要教大家怎么样从这个预测一路发展到决策的，是吗 ？OK， 好，那这就是我们今天要教的重点。那我们现在时间正好是十点了，我们稍微 break 一下，然后十点十分我们准时回来的，好吗？哦，好嘞，所以在我们要去谈做决策之前，我们要先讲一下模型准确性的指标，这样子 ，OK 哈。然后这些准确性指标，事实上在MIT 的课程里面，它其实花了很大的一个篇幅在教大家，对不对？我们在它是怎么做的啊？一开始是说，事实上它教大家两种，就是逻辑式回归的准确性跟那个跟那个线性回归不太一样。线性回归的话，我们是看误差，对不对？所以误差的话，我们可以算它的这个平均误差啦，或者是判定系数这样子，是吗？但是逻辑式回归嘛，它只有一跟零这样，是吗？所以通常我们要做这个逻辑式回归的准确性，那要么就是看它的准确率，对不对？是吗？那所以是你要看它准确率说，现在问题来了，就是我原来的 y 现在已经不是一个数值了，它就是一个类别零一零一零一这样，是吗？你现在 y 变成是类别，然后我模型估出来的其实也不是类别，我模型估出来的其实是几率这样，对吧？那所以什么叫做准确呢？对吧？这是第一件事，这样是吗？然后我们用准确性来做判断的话，到底是不是一个好的判断方法？所以他除了用准确率之外，他有专门讲一个东西叫做，大家还记得吗？他画一条线叫做 ROC， 看到吗？不是中华民国，他叫 ROC 这样子，是吗？然后在 ROC 底下的面积，它叫 AUC， 大家还记得吗？线下面积嘛，就 Area Under Curve 这样。那所以他除了用准确率之外，他用了这样的一个东西来衡量模型的准确性，是吗？那大家都做那个作业嘛，对不对？是吗？做完了之后，是不是现在还是觉得很 confused 这样？是吗？那这不是你们会觉得很 confused， 是所有到这边的人，所有的学生都会觉得很 confused 这样子。各位还记得他教大家有一个东西叫做 confusion matrix， 记得吗？对不对？混淆矩阵这样子。那混淆矩阵这个名字真的是顾名思义，就是它其实是蛮混淆的这样。那我们先看一下它大致上是怎么样，对不对？意思是说，这是 actual 的零跟一，意思你现在在训练资料里面嘛，所以每一笔资料你知道它的 y 是零或是一，这是你本来就知道了的。然后事实上，我们如果用 0.5， 记住一下，一般做传统的混淆矩阵，那你是用 0.5 来做这个边际几率，意思是说，如果我模型估出来几率大于 0.5， 我就说它是一的，对吧？如果我模型估出来它是小于 0.5， 几率是小于 0.5， 我就猜它是0，这样是吗？我们用这样的准则
先把预测机遇转成预测的类别，然后这样的话，我们预测就有两类别，对不对？这是我预测一，预测零，那这是它是实际一，实际零，对不对？所以这样的话就会有一个矩阵跑出来，对不对？是吗？假设我现在有5000笔，那这5000笔基本上每一笔一定是一个情形，对吧？要么它是 actual 零 predict 零，要么它是 actual 零 predict 一，要么它是 actual 一 predict 零，要么它是 actual 一 predict 一，是吗？那在这两格就是我们猜对的，对不对？是吧？因为它是零，然后我们也 predict 它是零，这个就是我们猜正确的。那它是一，那我们也 predict 它是一，那这样它就是正确的，对不对？所以在这个矩阵的对角线这边是正确猜对了的，然后对角线以外的东西就是我们猜错了的，是吗？所以正确率的定义是什么呢？就是你把所有四格加起来当分母，对不对？然后把对角线加起来当分子，这个比例就是你猜对了比例，它就叫正确率。事实上不难，对不对？是吗？之所以这矩阵这么 confuse， 是因为它的名字实在是非常 confuse 这样。OK 好，那我通常教这边的时候，我都跟大家讲说，不要强去记这个，因为现在是 internet 的时代了，对不对？是吗？就是你要做 confuse management， 就是不要 gay 啦。我觉得你第一件事就是把 Wikipedia 开起来，这样对吧？那Wikipedia 里面就有一个东西叫 confusion matrix， 好啊，所以其实它 confusion matrix 就长这样啊。然后各位可以看到它的定义大概跟我们这些定义啊，大概跟我们这边差不多了哈。首先，它定义了四个重要的 term， 叫 true positive。True negative, false positive, false negative， 这个是让他课里面也有讲的呗，然后其实就跟我们这边写的是一样的，对吧？True positive 嘛，意思就是说它是一，那我们也猜它是一。Positive negative 是我们的判断，对不对？你去做一个测试，做那个武汉肺炎的测试，测试完之后他会说你是 positive， 你是 negative， 对不对？是吗？所以我们模型判断的结果叫做 positive negative， 然后如果我们说它是 positive， 对吧？那这边是我们说它是 negative， 可是我们说它是 positive 的时候，它有可能真的是 positive， 是吧？也有可能它是 false positive， 它可能是它是零，可是我刚刚说它是 positive， 所以它这样叫 false positive。negative 也是一样，对，我们说它是 negative， 可是它实际上是这边是 true negative， 对吧？它真的就是零，那这边就是 false negative， 对吧？所以这 TNFN FPTP 就原则上就是它的这四个缩写这样子。然后首先这个缩写就不是很直觉，对不对？好比说我们说这个 true negative， 那事实上它 actual 是零，这样是吗？有时候你不太容易直接反映出来。我就说你要么把这张投影片放在身旁，要么你去查 Wikipedia， 这东西你要记住，其实没那么简单的，是吗？正确率也就罢了，它之后它又定义了很多这种，你晓得吗？它总共就是这个四个数字，然后加减乘除啊，这样子，是吗？看一下这个，它就定义了这么多这么多缩写出来，这样子，对吧？我就说这基本上就是整人游戏，你晓得吗？然后考试的时候，老师很喜欢考这个东西，其实没有什么意义的，对不对？要的时候就查，对不对？因为实在太容易弄错了，这样是吗？首先这个缩写就不是很合人性，这样子是吗？再接下来，事实上就是只有这四个数值，然后分子分母啊，这样乱凑乱凑，那凑出很多个东西来也就罢了。它每个东西有很多个名字，好比说这个 TPR， 它又叫 sensitivity， 又叫 recall。又叫 hit rate， 又叫 two positive rate， 这样，意思是说只有四个东西这样子，只有四个数字，然后它分子分母啊这样乱斗乱斗这样子，就斗出这一坨东西来这样子，是吗？然后东西很多的话也就罢了，然后每个东西又有很多个名字这样子，这个就是典型的整人游戏这样子，是吗？
那然后学生如果花把时间都花在背这些东西上面，就麻烦就大了，这样是吗？哈，我们基本上是要拿它来做决策，是吧？哈，所以不要被这些名字搞到太，对吧？哈，名字记不住也就算了，记住几个重要的就好，好比说 accuracy， 对吧？这总要知道，是吗？哈，然后这两个东西是比较重要的，我们通常叫 specificity， 就是敏感性啊。敏感性，你看它的分母是什么 ？FNTP， 对，是吗？哈，就是在给定它是一的情况之下，然后 TP 是这一格嘛，对不对？我们会猜它是一的，我们会判断它是一的比率，这样，对吧？我们说一个测试如果很敏感，那你如果以武汉肺炎来讲好了，所以这个武汉肺炎，我说我的敏感度是多少？意思是说，如果你真的有武汉肺炎，那我能测出来 的比率是多大，对不对？所以它叫敏感度，是不是这样？对吧？哈，给定你是一，我会测出你是一的几率，这样叫敏感度。这样，那 specificity 基本上正好就是，相反过来这样。如果你不是，我会告诉你不是的机会，这样叫做明确性。这样。然后我跟你讲，我不是说这精确明确，它名字都很多个，你知道？然后翻成中文就更多了，这样。OK 哈，通常的 specificity 哇，它翻起来又更多，所以这事实上，我觉得就是整人游戏一样，就是大家稍微知道一下，甚至连伪增率都不要太管它，这三个比率稍微知道一下就好，这样是吗？哈，对吧？哈。那这三个比率它都是怎么来的呢？它基本上都是，记得吗？它都是把这个本来就有的零一本来就有哦 ，actual。那 predict 这边呢，它是把预测几率用 0.5 做界限切开，这样是吗？用 0.5 做界限切开，然后如果我的预测率高于 0.5， 我就是猜它是一这样子，对不对？就是 predict the positive， 要不然它就是 negative。它是这样来的，它有一个固定的临界几率切开来。然后这样的话，跟 actual 的值摆在一起，它就有四种不一样的 count， 然后利用这四个不一样的 count， 我们就可以算出这些准确性的指标了，这样是吗？对吧？好，所以这几个指标本来就够 confuse 了，这样对不对？哈，然后还有一个更 confuse 的指标叫 AUC 跟 ROC， 对，是吗？哈，刚谈过的，我们先介绍一个东西叫做预测几率分布啊。什么叫预测几率分布啊？各位可以这样想哈，我们先看一下这张图好了。那这是我们的 training data， 对不对？是吗？哈，就是一开始我们的 training， 因为 training data 嘛，所以我们有 x 有 y 这样，是吗？哈，塞到这个方法里面去，会做一个模型出来，是吧？啊，那做一个模型出来之后呢，你看我们的这个，接下来我们要预测它是，对吧？我们要做预测嘛，对不对？好，所以这个我们把 testing data x 丢进去，然后这个基本上你把 x 丢到模型里面去，模型会告诉你这 x 根据这些 x， 模型会预测出每一点它是几率的对不起，它是一的几率是多少，对不对？是吧？好，所以这边的话你就会有一个 p 的 vector， 对不对？就是说这是它的预测几率，意思是说你说 predict。然后 model， 然后 new data 这样，然后response 那个 type 等 response 这样，你用这样写，那估计出来，假设你现在这个testing data 有500点，它就会估出500个几率，是吗？每一点它都会估出一个几率来。以我们的 case， 它会估出在这个测试资料里面每一个病人他 poor care 的几率，这样是吧？对不对？所以这 poor care 的几率呢，我们把它画在这个 x 轴上面，这样 ，OK。然后 y 轴呢，基本上就是那个，因为基本上这个是回头来看这样，这是一个直方图，对不对？是吧？哈，所以这个直方图是这样，首先这个红色跟绿色啊，代表 actual 的值，这样 ，actual 一的话，它就是红色这样 ，OK。然后 actual 的这个比例，你看这个红色是这样子分布的，意思是说这些红色的。
我这样讲可能简单一点，等我一下。在这些本来的红色的点里面，它的预测几率的分布是这个红色的直方图这样。OK， 然后在这些原来是绿色的这些点里面，那它的预测几率分布是这个绿色的直方图这样。这样听懂我在讲什么吗？对吧？因为这是预测几率的分布。但是我现在先把它用，我用实际值，对不对？实际值有红的有绿的这样。然后可是我把这些红的跟绿的这个点丢到模型里面去的时候，模型预测出来其实不是红色绿色，对不对？模型所估出来的是每一点的预测几率这样。是吧？所以我们把几率画在这边，把它实际的颜色画在这里，就会出现这个我们叫做预测几率分布的。这样听懂吗？听得懂吗？这个图要看得懂，然后你才有办法知道什么叫 AUC 这样子，好不好？我再讲一遍哈，我们一样，它是从这个东西的这个观念来的啊，就是在我们的整个族群里面啊、有一些是因为现在是在训练资料里面嘛，所以我们知道有一些点它是一，有一些点它是零，对不对？我们把一呢画成红色，把零呢画成绿色，这样 ，OK 好、哦。那所有原来这些原来是一的这些点呢，那你放进模型去，模型会告诉你它几率是多少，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对吧？所以我们把 actual 等于一的这个族群啊、它的预测几率的，把它画成直方图，这样就是红色的这个直方图，是吧？我们看分布是看直方图，是不是这样？是吗？啊、哦。所以基本上这个红色的直方图就是代表 actual 等于一的那个族群的预测几率的分布。那一样的，那这个绿色的这个东西呢，它基本上就是在看那个 actual 等于零的那个族群的预测几率的分布。这样了解吗？哦、所以你会看到说，如果它 actual 是零的话，那我们模型好像预测它是低的几率比较多，是吧？对吧？如果它 H 是零的话，我们会看到模型预测的几率比较高，这样看到了吗？对吧？但它不是绝对的，因为模型不会预测完全准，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对吧？所以你看这个原来这个混淆矩阵，我说它需要一个临界几率，对不对？意思是说，如果我们在 0.5 这边、切下来这样子 ，OK， 然后我们用临界把它切开。然后你看这一边的话，这边的点就是基本上就是我们的模型预测几率大于 0.5 的点，是吗？所以所有的这些点比 0.5 高的这些点，我都会预测它 y 等于1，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对吧？因为假设我不知道它 actual 是0还是1，对不对？我只能用它的预测几率来。我们 只能用它 predictive probability 来判断它可能是零或一，是吧、哦？那你用这样的准则去看，那这一边每一个点我都会预测它是红色的，是吧？那如果它真的是红色，就是我猜对了，是不是？如果它是绿色，就是我猜错了，是吗？好比说我们现在是 0.5， 对不对？所以这上面的话，总共有10个红点是我猜对了的，是吗？那现在只有4个绿点，1、2、3，还有这个在这里的，对吧？这四个绿点是我猜错的，所以这个4跟10事实上是这样算出来的，这样各位知道我的意思吗？对吧？哦，所以这个图要先看懂，然后你等一下才会有办法知道什么叫 ROC， 什么叫 AUC 的，这样知道吗？哦，好，所以你看。我们原来在讲这个混淆矩阵的时候，其实我们都把 threshold， 也就是说我们把临界距离固定在 0.5， 那么这样切下来，那我们就会在两边分别看到我们猜对了多少，猜错了多少、啊、那这边的话是猜对了多少，猜错了多少，是吗？如果你模型做出来是有效的，然后绿色的应该在下面多一点，对，红色的应该在上面多一点，这样对吧、啊？所以那这样的话，你猜对的就会比猜错的多，这样。是吧？你应该要像这样，但是不会完全对。模型嘛，最大的特征就是它都不会完全准的，是吗？好，那再来的话，我们要做一件事哦，就说其实这个临界距离不一定要是 0.5 这样，我们也可以把这临界距离拉到 0.8 这样。
你把临界距离升高的时候会有什么效果？你看我把它升到这里来，然后在临界距离上的我们猜它是 positive， 临界距离以下我们猜它是 negative， 对不对？所以你把这个临界距离移的越往高的地方走，这边这个数字就会变得越小，这样 ，right？ 你现在水球设在这里，你总共会猜多少点是正的？这很容易啊，这不是一下就看出来的吗？是吧？只有三个点你会猜它是 positive， 对不对？是吗？那这三个点里面有两点是你猜对的，它真的是 positive， 有一个是你猜错的，它其实是 negative， 是吗？所以基本上你把这个水球抬得越高啊，那基本上这一边这混淆矩阵里面这两个数字就会下降的越小啊，这边就会变多，因为总数一定是一样的，对不对？不管你移在哪里，总是有的是在这边，有的在那边，对吧？哦，总数是不会变，可是你把它这边拉得越高呢，这边的数字就越小，这边的数字就越大；你把它降得越低呢，对，就会变成是另外一个样子。这样了解吗？好，然后接下来我们有一个电动玩具让大家玩一下。这是今天的东西，对不对？哈，大家把它下载下来的话，它是涨价。如果你还没有下载的话，下载一下啊。然后今天的 zip file 里面有一个东西叫做 DPP 2，这样。DPP 是什么呢？不是民进党的意思，这样。它是DPP 嘛，就是其实就是这个预测几率分布，这样。The distribution of predicted probability， 这样，对吧？哈 ，distribution of predicted probability， 所以我把它叫做 DPP。好，那这个 DPP 点 R 呢？你注意看一下，你看它这里没有可以 knit， 对不对？它这边有一个叫 run app， 对不对？哈，这个东西其实就是我们各位可能听过，这其实是一个 shiny app。我把它弄一下哈。好，这其实是一个Shiny app， 就是它实际上是可以动的，这样啊。那我先稍微解释一下，那这边会有一些绿，其实这个就是那个 DPP， 对不对？跟刚刚是一样的，是吗？哈，我们有这个红色跟绿色的族群，这样子，是吗？哈，然后这红色的族群的话，然后红色跟绿色的这个族群呢，那个这底下就是它的预测几率分布，这样是吗？哈，如果这个模型很好，那说实话。如果我们想要弄一个好一点的模型，它可能像这如果你模型预估出来像这样的话，它就非常非常的好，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因为你现在如果把临界几率摆在 0.5， 是吗？然后大部分我们猜红的东西都是红的，大部分我们猜绿的东西都是绿的，对吧？假设模型能做到这样的话，那不好意思，这个字真的是有点小，这样有好一点吗？这样好一点哈。好，所以所以你看，你如果真的猜到这样的话，它的那个 accuracy 已经来到了 0.993 了，这样是吧？就意思是说，当你模型做得很好的时候，那你的预测几率分布应该会长这样，是吗？对吧？哈。可是实际上通常没那么好，对不对？也就是说，你预测出来大概，可能，那先讲一下这里面的机关这样子，因为这是一个模拟嘛，对不对？其实这不是真的，对吧？哈，这是一个模拟。那这个模拟器我们让你模拟这个预测几率的分布，然后绿色的族群呢，它基本上这个是。它其实是一个 normal distribution 这样子，这边我预测了3000点的绿色，然后有1000点的红色，这个数字不会变，对吧？哈，因为我现在假设有一个4000点的 data， 这样，那这4000点的 data 里面有3000个绿点，有这个1000个红点，那你用底下这个呢，你可以控制绿点跟红点的分布，这样，是吧？好吗？好比说我可以把绿点的平均值往上拉啦，是吗？或者我会改变它的标准差，这样
那因为它是模拟器嘛，所以你调这个的话，它就会跟着你动这样。这样了解吗？对吧？然后所以你看，假如我现在模型估起来是长这样，然后我的正确率就是 accuracy 就是 0.822， 然后我的 sensitivity 是 0.942， 我的 specificity 是 0.782。那现在这些东西大家比较容易知道，可是另外什么叫 ROC， 然后什么叫 AUC 呢？我们各位还记得那个在这个MIT 的那个课程里面嘛，他有教你们大致上这件事，对不对？只是我现在把它做成模拟器，大家可以把它做得好一点，对。你看哦，这边有一个紫色的点，对不对？是吗？啊，基本上就是，其实就是这个紫色点里面这个紫啊，其实就是这个我们的临界几率。我如果把临界几率往下调，临界率在这边它是紫色，对不对？你就会看到说，我把它往下调的时候，这临界几率就会往下走，对吧？是吗？对吧？是不是这样？如果我把它往上调的时候，我的临界几率就会往上飘，这样看到了吗？所以这个模拟器大概有一二三，有三个机关这样。第一个你是可以调这个绿色的点的临界几率，对不起，预测几率它的平均值比较很差。第二个你可以调红色的点的平均值比较很差。第三个你可以调整临界几率这样，这是你可以调的。OK， 好了吗？知道哈，大家把它下载下来哈，等一下我们会有一些这个。exercise 我们要在这上面做的，好吗？好啊，所以什么 ROC 这条线是怎么画出来的？那各位还记得吗？它事实上其实是这个紫色的点的这个轨迹，这样对吧？当我们把临界距离设成零，这样是吗？临界距离设成零是什么概念？我们为什么设这个临界距离？是说临界距离以上我们就说它是一，这样。是吗？所以你把临界几率设成零的话，所有的点你都会猜它是一，对不对？是吗？所以所有的点你都猜它是一的话，那只要它是一，你就一定猜到它是一，对不对？是不是这样？所以它的 sensibility， 其实你要不要让 sensibility 升到一，你永远都可以这样做。你只要每个人都猜它是一，这样它的 sensibility 就会等于一的，对吧？是不是这样的道理？是吗？对吗？然后相反的来讲，如果临界几率把它拉到一，这样拉到一的话，你看它现在 sensibility 等于零，可是 specificity 等于一，为什么？有人可以讲一下吗？这不是特例，你只要把临界几率设在一。那结果就是所有的人我都会猜他是零，对不对？是吗？所以只要是你是零，我就一定猜对，这样是不是这样？对。可是这样有什么缺点？你根本就没有在猜，不是吗？对吧？是不是这样？对吧？而且通常是这样的，你可以这样，你可以这样想。其实我把这个临界几率啊设得越高呢，然后我的 specificity 就越高， sensitivity 就越低，这样。我做一个测试嘛，首先我要很敏感，对不对？如果你对，我要说你对，这样。这是第一件事是我想要的。可是同时我也不想要，因为我要猜你对，我一定猜对的话，我就全部的人都猜对就好啊，不是这样吗？是吗？这样就不对，就是你如果不对，我猜你是对的几率也很高，这样就不好，这样。是吗？对吗？所以我们一个模型要好，你事实上是希望它在这一边，就是说这个 specificity 也高，然后 sensitivity 也高，这样的模型才是好的。所以理想的模型它应该在这里，这样子 OK 对吧？如果你有个理想的模型，它应该都在这边，这样是吗？那可是没办法，这样是吧？当我们把这个临界几率从0到1做调整的时候，我稍微把它再调一下，就是这个，这样可能有点太理想了。这样刚刚，通常你模型有办法做到像这样就很厉害了，这样
OK 好，然后就是。所以当我们这个如果模型预测起来这个几率是长这样的话，那当我们把这个临界几率从零，然后往一这样移动，然后它所扫过的这个轨迹就是 ROC 曲线，那我这个曲线的画法跟那个传统的画法不太一样，传统那个画法它是画成这样，但是我觉得这个画法比较好。因为它这个方向才会跟这个临界几率是同一个方向，这样，不然它会倒过来这样子，对吧？哈，不，反正图嘛，你看得懂就好。而且它这边就是 specificity，这边就是 centrifugal，这样很好变，对不对？哈，所以你看到了，事实上这个临界几率其实就是specificity 跟 centrifugality 它们的 trade off，对不对？它其实是明确性跟敏感性，对不对？它其实这两种，我们在做测试的时候，很希望你希望两样都高，可是没办法，一样高的时候，另外一样会，它有个像跷跷板这样。所以你到底要摆在哪里呢？一开始大家还不知道，是吧？在不知道的时候呢，那我就把临界几率从零，然后一直扫到一，所以那我就会扫出一条线，对不对？是吗？所以如果这一条线，如果我模型做得越好，对吧？那这条线就会越，我说这线下面积就会越大，这样，对吧？是吗？你看我刚刚是怎么样让它变好？就是如果我把这个预测距离，你看到这样就不行了，对不对？你模型预测成这样，然后就不太行了，对吗？哈，我如果调高这个，我把红色往这边移，它就会变好，对吧？我把红色的平均值往下移，它就会变差，不是这样吗？对不对？是吗？哈，所以 AUC 它事实上是在讲这一条线的线下面积，是吗？哈，然后这个线下面积到底它比较大，就表示说你这个模型比较好。假如你这个模型真的做得非常非常好，那我们把标准差调小。那事实上你会看到它这个 AUC 是等于一的，对不对？是吧？看到了吗？为什么它 AUC 是等于一？因为当你把临界值设在，你会这样想啊？所谓的 AUC 啊，其实是模型能够正确辨识这两个族群的一个几率，这样子。是吗？哈，意思是说，在这个红的族群跟绿色的族群里面啊，我们各随机的选一点这样子，然后模型可以正确辨识他们两个的几率。像这样，我在这边选一点，它的几率一定比这边任何选一点的几率都大，对不对？是不是这样？所以 AUC 的定义是什么？我们来看一下。ROC 我刚刚讲过，它的意思其实是我们调整这个临界几率的时候，然后在这个明确性跟敏感性指标上面的这个点的轨迹。那 AUC 是什么呢？事实上它有一个，事实上它有一个实物上面的意义啊。它事实上是等于这样。它事实上是这样，就说所谓 AUC 啊，它是说在样本的两类别中各随机选取一点，模型能够正确区辨它们的几率。这样，以我们刚刚这个地方来讲，我在这里随机选一点，这里随机取一点，那我模型就一定能够区辨它们，对不对？因为红点的那个几率一定比绿点的高，是吗？对吧？啊，假设它不是这样。当他们两个叠在一起的时候，是吧？我就有可能选到那个红点的几率会比我选到那个绿点的几率高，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对吧？所以 AUC 这件事哦，它正确的定义应该要这样讲，它其实是，
在两类别中各选举一点，然后这个红点的几率会大于绿点的几率的几率，这样它其实是这个几率会大于这个几率的几率，这样我一说用数学写可能比较简单，红点任选一点不是吗？任选一点之后，这一点一定有一个预测几率，红点有个预测几率，绿点有个预测几率，是吗？然后当我们这个模型在这两点上面，红点那个预测几率比绿点的还要高，对吧？那这样叫做正确辨识的，是吧？所以当他们，所以一般我会把 AUC 啊，这个其实是我自己翻的，我不知道其他的书翻成什么。它事实上是在讲模型能够正确辨识类别的几率，是吗？在两族群中各随机取一点，然后其实这个线下面积它有一个实用的实际的意义啊。那这个面积正好就会等于啊，我在两个族群中各任意选一点，然后我看到这个 y 等于1这一点的预测几率会高于 y 等于0那一点的预测几率的几率，讲起来很绕口，对不对？可是我们如果把它写成数学式子，它会比较容易懂，这样是吗？哦，意思说我任选两点 A、B 这样，然后这个 A 这一点的话，当然就是本来 y 等于1的那一点，对吧？哈，所以我们看 y 等于1的那一点的预测几率会高于那个 y 等于0那一点的预测几率的几率，因为你现在是任选两点嘛，对不对？选完一点之后摆回去，然后又选两点。然后你一直做，一直做，做，做，重复，一直做这个动作，做无限多次，这样是吗？啊，然后红点的，就是 y 等于这个族群里面那一点的预测几率会高于，这个y 等于零那一点的预测几率的几率，这样，所以它是几率 a 大于几率 b 的几率，这样，好吧？哈，我知道这讲起来的话是有点绕口，这样。不过大家把它看成是这种模型辨识率的一个指标，这样是吗？哈，就是说在模型之中，然后这个模型可以正确区辨它们的几率，这样。或者你要这样讲，可能比较简单的哈，在两类别中各随机选取一点时，模型能够正确区辨它们的几率，这样是吗？哈。这样叫做 AUC， 这样了解吗？哦，所以我之所以做这个模拟器，现在是不是大家都下载下来了？还没下载下来的，赶快做一下。我们等一下会有一些有奖征答这样子，好吗？好，有了吧？哈，都弄下来，都可以跑出这个东西来，对不对？都会跑出这个东西来啊。好，所以大家应该知道这些机关的，对不对？哈，这个绿色的话就是可以调绿色这个族群的平均值标准差，红色这两根就是调这个红色族群的平均标准差，那这一根的话就是调临界的几率，这样晓得吗 ？OK， 好，然后我们现在来做一些练习啊，对不对？好，我现在已经把这些定义都讲完了，对不对？是吗？那我要透过这几个练习让大家熟悉一下这几个观念，对不对？预测几率分布是吧？啊，然后。临界值是吧？然后还有这四个不同的指标之间的权衡关系，这样。我再讲一遍，这个模拟器大家要，我希望透过它让大家去理解一下什么叫做预测几率分布，对不对？我们有 actual 的值，它有两族群，然后在这 actual 的两族群里面。它里面的每一点，它的预测几率的分布，对不对？这是，然后接下来的话，你可以因为模拟器嘛，你可以调整这个东西这样子啊，然后你也可以调整这个临界值这样，好吧？好，那接下来我们来做一点这个练习好了。我本来是要做 group exercise， 不过大家做成这样其实不太容易，大家就做看看，对不对？哈，那你有没有办法调一个东西让四个东西都等于一呢？调出来的就先举手，这样好不好？
调整那些滑杆，对吧？然后想办法调出让四个东西都等于一的，调出来了就举手，然后我们就送一个奖品的。好好，哇，做得很快啊！那后面那位同学是最快的，来，来你讲一下你怎么调，好不好？等一下。所以你怎么调的呢？平均值拉到最高这样，然后绿色的平均值把它拉到最低这样，是吗？这样不一定的，这样还没有标准，它要变小，对不对？标准它太大，它就会跑到上面去，对不对？所以你要四样都等于一的话，那基本上这个红色跟绿色不能交叉在一起，不能叠在一起，对不对？是吗？而且他们中间那个 gap 必须要在 0.5， 对不对？是吗？哦，所以你看，你先把这个东西调到 0.5 来。那因为它四个东西都要等于一嘛，所以红色一定都要在上面，绿色一定都要在下面，对不对？是吗？所以你标准差调小一点就比较容易，但红色就都全部上去了。可是你看现在 AACC 还差一点，对不对？然后 specificity 还差一点，对不对？是吗？齁。那我要怎么让它我要想办法让绿色这些东西都缩到下面去嘛，对不对？是吗？齁。所以要么我把标准差调小一点，呀，它就落下去，对不对？所以你如果模型能，因为当这个是模拟嘛，对不对？模型都要这样的话，就什么东西都可以是一的，是吧？齁。所以四个东西都是一是有可能的，这样对吗？齁。好，那我们再来做第二个，你有没有办法做成让四个都是零呢？其实做不到，我先跟大家讲，其实做不到，四个都是零，其实你做不到。但是它可以做成是，就是为什么它不能放了哈？我好像卡住了呀，它已经在这里。但是就是说前面三个是零，然后你有没有办法变成后面这个是一 ？AUC 这个时候它会变一这样。OK， 好，意思是说，你如果调对了的话，你应该会看到这边的话，其实是在这里这样，但是他会说他的 AUC 等于一这样。OK， 好，就是说你先去调一个东西，让前面那三个都是零这样，但是 AUC 等于一这样，你试着能调出个东西来吗？就是说。ACC、SEN 跟 SPE 呢都是一，对不起，都是零这样，但是 AUC 要它还是一这样。那我等一下再来解释说为什么它会变成是一这样，可以吗？调出来就举手，你调好了吗？这个举旁边的这位同学，调出来了吗？就说 AUC 还是一，可是这三个东西要是零这样，来，嘿，这边啊，讲大声一点，来，把绿色的平均值往上拉，然后红色的，你这样的结果，你看这三个东西都变成零了，对不对？是吗？因为它现在基本上都猜相反了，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对吧？所以因为完全都猜相反的嘛，所以当然这个 ACC、SEN 啊、SPE 全部都会变成零的这样。可是你实际上你会看到它的 AUC 其实也是零，对不对？是吗？对吧 ？AUC 它实际是，但是 AUC 这种东西的计算方式啊，它其实是它永远不会小于 0.5 这样子。意思是说，你想想看啊，你假设模型做出来是这样。它的辨识率其实是等于一的，对不对？因为你这个模型猜每一个人都会猜错的，所以它事实上是可以明确辨识的，对不对？就明确辨识这件事来讲，它其实是100%这样，它就是100%的负指标这样，是吗？所以通常是会发生这种结果，就是你把 Y 的0跟1写错了这样子，是吧？对吧？
所以事实上你如果有办法做出全部都是零，其实这是一个很好的模型的，对吧？哦，那通常是因为你弄错那件事这样，对吧？哦，它事实上是可以完全正确辨识的，对。虽然说这个 AOC 看起来好像是等于零这样，它不是。事实上，你这个时候应该要看上面这一块，这样你要把它反过来看的话，它就会是一了。这是为什么说它不会全部是零？它这个东西的算法哈，就是一这样，是它的意思啊。来，再来，还有这一题 C， 不要管 AOC 了，就是弄一个 0.7501 这样，好不好？这是怎么做的？好，这位同学来，你是怎么弄的？讲大声，你把绿色的拉到。把它的平均值拉到零，欸，然后呢，然后就已经好了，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好，所以你看，因为它 accuracy 是 0.75 嘛，对不对？ sensibility 等于零，它是什么意思？它的意思是说，应该先讲一下这个 specificity 等于一啊，意思是说所有的绿色的点它都要猜对，对吧？是不是这样？是吗？然后所有红色的点它都要猜错。是这样，对不对？是这样的意思。然后accuracy 75%是因为它你现在本来就是有 75% 是绿的嘛，对不对？是吗？所以你这样摆，你其实可以摆很多种摆法啊。你其实你现在调整这个 A 调整这一根，你如果够大的话，反正你只要把。你就要让所有的点都跑到临界几率下面去，这个条件就会成立了，对不对？是吗？因为所有的点都在临界几率的下面，所以 at the end 的话 ，specificity 一定等于一，这样，对不对？然后这个 sensitivity 就会定为零，是吗？好，然后再来 D， 这个应该很快。跟刚刚很像，对吧？有吗？有做出来吗？举手。不是很多人，哎，来，讲大声一点的。Right. 你可以把这东西弄低一点，然后把红色跟绿色都拉到它的上面去。Right， 是吧？那在这样的情形之下，你就会看到，因为所有人都在这个临界几率的上面了，是吗？所以等于就是所有人我都猜它是一了，所以我一定，你只要是一，我一定猜对，对吧？是吧？然后基本上是这样的想法的，是吗？然后最后一题的话，基本上我要各位去做一个 sensibility 等于一 ，specificity 等于零，然后 AUC 会，我说因为 AUC 吧，它不管怎么算，它都不会小于，无论如何它都不会小于 0.5 这样，对不对？这一题我留给你们做作业，好不好？好吗？做一个小组作业，我要让你调出 sensibility 等于一 ，specificity 等于零，然后 AUC 要。小于 0.51， 我说 AUC 不管你怎么调，它不会小到 0.5 以下的，对吧？它这个辨识率是以 0.5 为界限的。其实所谓 AUC， 它是看哪一边大，它会选大的那一边的。OK， 然后你们试一下，怎么样做才有办法做出这个效果来？这样 OK 吗？好，然后因为这一周的作业本来就是一个，看一下，它好奇怪的，它是这周的作业一样是小组作业哦，就是说
所以 在原来有的这个 AB 里面呢，我再加一样，对不对？好，就是把这一题，把这个东西习题也当作是你们的习题，讲一下你们为什么，你们怎么调的，然后为什么这样调会有这个结果。那记住一下 AUC 的定义是什么？它是在二族群中任选一点模型能够正确辨识它们的几率，这样。然后几率如果是 0.5 的话，就是基本上这种模型没有什么辨识率，对不对？是吗？对吧？啊，就是它猜对跟猜错的几率就各一半的，对不对？是吗？啊，它没有什么辨识率。然后什么条件会使得这个模型没有辨识率呢？我现在要问的其实是这个问题，对吧？哦，先不要讲，先有答案不要讲，然后讲一下说你怎么做出这个结果来，那为什么这样做会有这个效果，留给你们做练习了，这样 OK 吗？好，我们花了一整节的时间，事实上透过这个练习，我是要让大家去对这几个模型准确率指标有一个比较好的感觉，这样。是吗？哦，然后临界几率这是个很大的重点，对不对？是吗？哦，就意思是说我可以变得很 sensitive， 没有问题；我也可以变得很 specific， 也没有问题，这样是吗？对不对？但是它有一个 trade-off， 我越 specific， 我就越不 sensitive； 我越 sensitive， 我就越不 specific， 是吗？哦，那什么叫做决策？那现在问题就来了，我到底应该要？把这个临界几率设在哪里呢？对吧？这个问题是我们下一节要解决的问题。那也是我说过，其实这是整个商业数据里面最关键的一个问题，这样好吧？好，我们下课一下，下一节回来，我们来谈一下。好，那 sensibility 跟 specificity 这么一个 trade-off 是怎么样被决定下来的呢？对吧？好，那这是 MIT 里面没有谈到，可是我们要把它补足了。才能真的把这个 case 的精髓做到，这样好吗？哦，好，我们下课一下，11:10回来，好不好？哦，面哦，啊，这位同学他发现一件事哦，就是说，不管我现在这个 AUC 是681嘛，对不对？哦，然后不管我怎么样调整这个临界几率啊，这个681其实都不会变的。对吧？他的问题是，诶，为什么我调整临界几率，我的 AUC 不会变呢？对吧？哦，刚才这个同学的问题是这样。那回答这个问题的话，我们要回到，其实我有一张投影片，正好是在讲这个。各位先想象一下 ，ACC。然后跟sensibility specificity 准确性敏感性明确性这三个指标的话，它事实上都是从混淆矩阵算出来的，对不对？是吗？哦，它是用混淆矩阵里面这四个抗里面去算出来的。那混淆矩阵它隐含了一件事，就是它一定要有一个临界几率，对不对？因为你不切开的话，你就没有办法说哪里是零哪里是一了，这样是吗？哦，所以混淆矩阵它一定要有一个临界几率。一般我们如果不讲，那我们就说混淆矩阵的临界几率是设在 0.5 的，是吗？一般我们在看这个混淆矩阵是这样来，然后就去算它的准确性跟明确性这样。可是当我们在算 AUC 这个指标的时候，它就不一样了，对不对？是吗？我说你基本上可以这样想，就是这边是我们的那个这边是我们的那个所谓的 DPP， 对不对？是吗？然后当你每一次，我也许用这个点来讲比较容易。这样，所以这边的话一定隐含一个临界几率。可是事实上，我们在算 AUC 的时候，我们是把这个临界几率，把这个 threshold 从最低扫到最高，对不对？是吗？各位还记得吗？在这个工具里面，到这边的话是在这里，是不是？然后随着这个临界距离一直往上增加，这样，然后它的这个
它的明确性就会越来越高，然后敏感性就会越来越低，基本上是这样，对不对？哦、所以事实上，AUC 这个东西的定义，它其实已经隐含了把所有的临界几率里面的这些正确性呢，通通都积分在一起了。这样各位知道我的意思吗？就是 AUC 这个指标，它其实已经包含了所有临界几率的几率在里面了。因为事实上它是所有的临界几率走在这一条线上面的轨迹，对不对？是吗？哦、所以 AUC 有一个好处，我们现在其实现在的这个资料科学里面啊，那我们喜欢用 AUC， 比较喜欢用 AUC， 而比较不喜欢用正确率这样子，是吗？好，那因为 AUC 它其实是不管你临界距离在哪里的，我是你这整个模型不管临界距离在哪里，是你整个模型的这种辨识能力这样子，是吗？好，它基本上代表了这两个几率分布它们能够分开的这个程度，这样。我说这两个分布，对不对？这 actual 是零 ，actual 是一，这两个这个几率的这个预测几率的分布，它基本上是在讲这两个分布能够被分开的程度，这样。当他们越靠在一起，这个 ROC 就越差，这样。是吗？当他们能够完全分开来，然后 AUC 就会越，对不对？就越大，这样是吗？对吧？那这一件事的话，它事实上不会跟临界几率有关，是吧？对不对？因为事实上这一件事情在计算的时候，已经把所有的临界几率都算在里面了，这样 ，right？ 在它的定义里面。所以它是一个比较全面性的模型的正确性的指标 AUC 这样，全面性的正确性指标，就是不管你随求设在哪里，对不对？这个模型能够正确辨识两种几率的一个能力这样。事实上，这个才是通常在商业应用里面，这个才是我们在商业里面真正想要的。各位去想下一个情况，好比说 Google。他要预测你这个点击广告的几率，通常这个很低的，大概只有1%不到，0.5%类似这样子。OK， 好，那如果他点击的几率等0.5%，我要做一个几率，我想要我的准确率很高的话，我就全部都猜他不会这样，是吗？我全部都猜他不会的话，我的准确率是多少？0.995%，对不对？因为他会点的几率就是0.5%的，对不对？在商业情境里面，我们有很多这一种，它事实上准确率事实上没有什么意义的，对吧？是吗？哈，有很多情况之下，你准确率其实没有什么意义，这样子，是吗？哈，反倒是这种整体性的辨识能力会变得比较重要的。OK， 好。更重要的其实是我们要从这里带进到我们这一节要讲的。一开始的时候，通常你不会知道你的临界几率要设在哪里。临界率这件事就是我们这一节要讲的事。这件事是需要、你根据模拟的、对不起，根据这个预测的结果，然后根据你的商业情境，然后去做模拟，然后你才能够有办法知道的一件事。这样。所以意思是说，你做模型的时候，你不知道临界几率要设在哪里的，是吗？哦，这件事是要你到模型做出来之后再去决定。所以你做模型的时候，最好就是先做一个辨识率最高的，这样，对吧？做一个辨识率比较高的模型出来，然后接下来你再去决定说你临界几率要摆在哪里，这样才是正确的做法。这样听懂我在讲什么吗？好，就借由刚刚这位同学的这个。问题是吗？我们更清楚一点去想一想，我们更清楚去想一想 AUC 就是辨识率它的重要性。我一开始就讲说，预测两类别的时候，辨识率会比正确率重要。想象一下我们刚刚那个例子，
正确率要很高，有时候其实没有什么意义，这样是吗？哦，有时候你要知道，那你在建模型的时候，通常不知道你临界值要设哪里，这是我们这一节要解决的事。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你建模型，你还是需要选一个比较好的模型啊。那你要怎么办呢？你就去选那个 AUC 比较高的模型，通常就是我们比较喜欢的模型，这样，因为它是在不管 AUC 设在哪里，全面性的这个模型的整体性的辨识能力，这样。OK， 好，那这个概念会从现在开始，大家现在没有完全听懂也没关系，因为我们一直到期末都会在这个概念上面做操作，这样是吗？齁，意思是说你做模型的时候，你先去做一个 AUC 比较高的模型，这样是吗？然后接下来你才有办法啊，去找一个比较合适的这个临界几率啊，来做你决策的这个依据，这样是吗？齁。正确的讲，就是我们这一节要讲的，其实重点就是在这个图上面。我刚讲过预测到决策，所以各位可以看到说，模型你做完了，基本上模型做完了之后，你应该就会得到一个这个叫做预测几率的分布了，对不对？是吗？模型做完了嘛，然后你假设有测试样本的话，倒进去。那基本上你就会看到说，这个模型在测试样本上面它的预测几率分布是什么，这样是吧？但是你不知道看我要看在哪里，这样对不对？是吗？所以首先有 prediction， 接下来你要决定 cutoff， 你决定了 cutoff， 你才会有 confusion matrix， 这样是吧？对不对？是不是这样？你决定了 cutoff， 你才会有 confusion matrix， 所以第一个是 predict， 第二个是 cutoff。第三个是 confusion matrix， 然后最后的话，事实上有这三样东西，我们其实是没有办法做决策的。我以这还是以这个以我们现在回来这个预防性医疗这个例子来做，大家可能比较容易理解啊。那假设是这样啊，就是说，因为预防性医疗嘛，这个是 poor care， 这个是这个一的话就是 poor care， 然后这个的话就是 good care， 是不是这样？对吧？预防性医疗。所以如果它是 poor care， 然后假设是这样，这因为我们现在假设我们想要做一个动作，就是说派一个这个可能居家服务员去照顾他，这样假设是这样，我们要这样做。所以可是派一个居家服务员去，我需要成本，对不对？我不能每个人都派，这样是吗？齁。所以我们首先要考虑一下，在决定看我们要看哪里的时候，我们首先要对四个不一样的成本要有一个概念。意思是说confusion matrix 里面这四种样子，这四个条件，或者说这四种情况，对你的这个商业情境到底会带来什么好处或坏处，这样我们要先知道这件事，这样。我说这是 actual， 然后这是我们 prediction。 那原则上在 confusion matrix 有四种状况，对不对？这四种状况你首先要先知道会对你的这个 business 啊带来什么样的好处或坏处，这样。那么所以相对于这个 confusion matrix， 有一个 matrix 叫 payoff matrix， 这样意思说针对这四种不一样的状况，每一种状况都有一个你会得到多少钱，或者你会损失多少钱，这样。以我们现在这个预防性医疗来讲，如果他本来就是 good care， 因为 actual 等于零，对不对？然后你什么事都不做，你不会有什么成本，对不对？是，原则上就是他不会生病，然后你也不需要给他吃药，这样的意思，这样就什么都没有，对。可是万一要是他是一，然后你什么都不做呢？对吧？我说结果可能很严重，对不对？可能啊，对不对？因为你是保险公司，所以你会知道说这种 poor care 的人，平均而言它会对你带来多少的风险成本，对吧？对吧？所以平均而言你会知道说，如果它是 poor care， 然后你什么都不做，那 at the end 我们假设它就会负100，这样假设吧。然后这边另外这个 case 是什么？如果它是 good care， 因为 actual 等于1，对不对？ good care， 然后你 positive， 所以可是你也派的那个居服员去他家了，这样意思说他本来是 good care， 对吧？可是你判断错误，你还是派了一个居护员去他家，所以这负10块是什么？
你是派一个居住园去他家的成本，对不对？是吗？就是你的介入成本这样。他本来没有生病，可是你还是给他吃药了，那这药的成本是多少？是吧？哦，你的预防性成本就是假设是10块，我们现在先假设一下，对吧？哦，然后最后这一种是这样，他确实试了，然后你也派居服员去，这样是吗？哦，他可能是 poor care， 然后你也派了人员去，你派人员去之后，他就会变成 good care 吗？他就会变成没有风险吗？不会，对不对？哦，也就是说，你知道他生病的。你现在判断说他会生病的几率很大，那假如他真的会生病，然后你就给他吃药，药也没有说那个 每个人都会医得好，对不对？是吗？他会让这个风险成本下降，是吗？但是他 不可能下降到没有成本，对吧？所以这一格通常其实大家都会算错，就是这个你基本上是说，他如果有办法把原来的风险成本透过你这个干预，从原来的-100降到-50，这样是吗？那加上你派人去要-10嘛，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对吧？所以如果在这个 case 之下，那你的这个这个 case 对你来讲，它的成本它的预防成本就会下降到-60了，这样对不对？是吧？所以在我们做决策之前，我们先要搞清楚预测跟决策有一个很大的差别哦。预测嘛，你就是知道它是多少趴的几率会发生，不会发生。决策吧，你要决定你要不要做的，对吧？是吧？好，大部分的商业决策，我们刚才已经讲过，通常都是要做不要做，是吗？做的话，我要做 A， 做 B， 做 C， 这样，是不是这样？对吧？那基本上我们现在其实要利用这个我们 prediction 的结果，是吗？然后可能我们决定一个 cut off 的几率，是吧？好比说这个假设我们这个 cut off 几率设在20%好了，随便讲的哈，是设在这边，这样就是超过20%以上的人我都派人去干预，这样假如我这样做，对吧？所以因为我现在有 prediction 嘛，所以我整个200,000的这个糖尿病保护，我其实都知道它的几率是多少，这样。所以我现在的决策变成是说，我要决定一个临界几率，这个临界几率以上的我再派人去，这样是吗？这样的就是决策，这个不是预测，对不对？这是决策，这样对吧？可是现在问题来了，我这个临界几率到底要设在哪里呢？对吧？这个才是整个商业数据分析里面的核心，这样对吧？哦，做模型其实不太困难，对不对？资料丢进去，反正都是机器在做，是吧？那模型做预测其实也不困难，对不对？指令不要下错，当然就不是没有问题了，这样。那我一直在跟大家讲，商业数据分析是你预测做完了，模型做完了，预测做完了，你的事情才开始，这样对不对？是吗？哦，首先你要先去判断一下，那针对这样的预测你要做什么，这样对吧？你要做什么通常是有一个临界几率，超过多少你做，或者小于多少你做，这样类似像这样，对啊。那你要决定这个临界几率之前，你首先要知道一件事，你要先知道说，当这四个状况发生的时候，对你而言有多少成本，或者会有多少的获利，这样。有时候是获利，对不对？有时候你猜对的话，它会有获利，这样。那在这个 case， 它其实都是成本，你只是让成本小一点，这样。因为它本来就是一个风险，对不对？它只是要降低风险成本，所以它这个就是负的，这样。那所以如果你是保险公司，那你要做这个决策的话，那你决策的目标是什么？你会希望说这个东西有这个 expected payoff， 对不对？你要去看说你这个期望的这个 payoff 呢，你要想办法把它最大化，对不对？是不是这样？或者以我们的例子来讲，我们要把这个风险成本要把它最小化，这样是不是这样？ 你要在这个过程里面去把这个期望值，把你这个风险的期望值把它降到最小，这样对吧？ OK， 好，那再来你就要想说这个五，这个期望风险，这个期这个你的 payoff 的期望值是怎么算出来的呀？
你原则上是可以把这个东西看成是几率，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对吧？因为它就有四个 case， 对吧？然后假设你是二十万人，那里面就二十万的这个数字，这样是吗？然后你这样一 cut 下来，这样是吧 ？cut 下来之后，你原则上就会知道这个啊、它的这个然后，所以你有这么多人，那它是它的成本是零；你有这样这么多人，它的成本是负十；你有这么多人，它是负一百；你有这么多人，它是负六十，对不对？你这样一算出来，其实你就会知道你的期望的 expect。期望的这个成本会是多少，对吧？或者期望的获利会是多少，是吧？所以你要把 confusion metric 跟你的 payout metric 乘在一起，这样是吗？哈、payout metric 是怎么来的？基本上是你公司里面的会计部门要算出来的，是吗？对不对？是不是这样？意思说你自己经营这个事业嘛，你总是要知道，对吧？这样的情境发生的时候是多少钱？所以这个地方其实它是你的。商业知识，对不对？你这个 domain specific 的商业知识，所以这 payout metric 是这样子来的。然后 confusion metric 是怎么来的？光有 prediction 是不够的，是吧？你需要加上这个 cutoff。所以关键还在这个 cutoff 到底要 cut 在哪里呢？你如果不知道要 cut 在哪里的话，你这个 expectation 应该要这样讲，就是这 expectation 会随着你这个 cutoff 一直改变这样子，对不对？是吗？对吧？所以意思是说，模型帮你预估了每一个人 pool care 的几率，你先要决定在哪个几率以上你去做，你会得到最小的这个风险成本，这样，对吧？你先要做这件事，你要决定一个 cut off， 因为这里面其实所有的东西都已经跑出来了，对不对？这个东西是模型跑出来了，那这个东西是你已经知道了的，可是从 prediction 要变成 confusion metric 需要 cut off。你不知道 cutoff 是多少，对吧？所以我们可以怎么做？我们其实可以模拟一下，对不对？我们在 R 里面，我们可以模拟一下，对吧？好，我来带大家做一下这个模拟。这个模拟呢，事实上是在这个十二 B 里面这样。OK， 好。我先把它做出来，然后回头来我们再来看这个 code， 这样会对大家来讲可能容易一点。大家要做这个模拟的话是这样做的啊，就是在12 B 里面呢，你先，我觉得我们可以直接就在策略模拟这边按这边哈，按这边策略模拟不要执行这一格哈，按这里把它按下来。发生什么事？怎么不会动？等一下，我这个 R 好像有点宕掉，还是怎样？对不起，我重跑一次哈。是 R 从昨天开到现在，所以有一点怪怪的。好。为什么它不能变大？它就只能这样。这样好了。各位如果 B 然后跑到这个策略模拟的上方之后，这边有另外一个档案叫做 Simulation 12，对不对啊？按一下 Simulation 12，然后把它选起来。等一下，我想一下，我要怎么弄才比较好啊？那它为什么不会变大？就只有这样吗？我这样做。
先这样好了。大家来看一下这个模拟的结果哦，就说，因为我们现在已经建了模型了，所以我们其实已经有一个 prediction， 对吧？哦，然后啊，我们如果用模拟的方式改变这个 cutoff， 意思是说，在在每一个 cutoff 的值，我们先 cutoff 一下，就会 cut 出一个。我们把 cutoff 从零，然后慢慢把它变到一，零啊，0.01啊，0.02啊，对不对？每一个 cutoff 的值，那我们都是我们可以模拟一下不同的 cutoff 的值，它会 cut 出什么样的混淆矩阵，对不对？是吗？对吧？哈，然后我们把那个 cutoff 的这个混淆矩阵去乘以这个 payoff 的矩阵，这样是吗？把这两个东西乘在一起，我们就可以算出来。就每一个 cutoff 的值，我们去算出这个相对于这个 cutoff 的值，那我们的期望报酬是什么，对不对？是吗？对吧？哦，所以这张图它是什么意思呢？这个图它的意思是说，我现在把 cutoff 从零，慢慢变到一，这样是吗？哦，然后我每个 cutoff 下去，它不是都会 cut 出一个混淆矩阵吗？是吗？那 payoff matrix 是我本来就已经知道的。是吧？所以我把这个混淆矩阵 payoff matrix 把它乘起来，我就会知道在这个 cutoff 之下，我的期望报酬是多少，是吗？哈，所以我现在如果把 cutoff 从零到一，我做一个模拟，这样子把它扫过一遍，基本上我就会看到说，在这个当我把 cutoff 设在0.16的时候，对吧？我的期望报酬会是最高的，是吗？我的期望报酬会是在负的2360这么高的，对吧？所以意思是说，从预测到决策的过程里面，光靠预测是不行的，你要把预测的结果加上你的商业知识，然后用模拟的方式去看看在不一样的 cutoff 的时候，你的期望报酬会是多大，然后我们去选择那个模拟的结果最好的那个 cutoff 来做我们的 cutoff 的结果，这样各位知道吗？对吧？所以光有 prediction 没有办法帮你做决策的。你要把这个决策加上你的商业知识啊，这个 payoff matrix 这样，对，然后去做模拟，这样模拟的结果你才会知道哪一个 cutoff 可以让你得到最好的 expected payoff。以我们现在这个预防性医疗的这个例子来讲，好了，模型做完了，你也预测出来了，这样，可是你现在预测出来的这个这些 prediction 呢，那你必须要先用一个模拟的方式哦，预测一下这个 cutoff， 基本上你把它想成是说我要去介入的那个临界机遇，这样是吗？哦，然后在不同的临界机遇是要我去介入，然后这条线我们看到的就是在不同的临界机遇下我去介入，对吧？哦，然后我的预期的这个 payoff 会是多少？然后你是商人嘛，你想要找到这个 payoff 最大的地方，对不对？所以你就会找到这个红点在这里，这样 ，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程式是怎么样，好不好？我知道我要怎么做。我到这里来可能容易一点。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段程式，这样，在 R， 我们为什么要选择 R 来做商业数据分析啊？你做模型其实有很多种工具可以做模型，这样。那 R 这种工具的好处是在于，做完模型之后，你可以很容易拿它的预测结果来做模拟，是不是这样？对吗？哦。我们先来看说我们这个模拟程式我们是怎么算的。其实模拟 的结果算到这边，其实模拟就算完了，这样，对不对？底下这边只是把图画出来而已，这样是吧？好，我们来看看。首先我们要先当然要先这个先把我们的这个先把我们这个 payoff matrix 当然我们要先定义出来，对不对？是吗？好，
针对这四个 case， 我们要把它的值先假设出来，所以我们现在就是把它变成零啊，十，负十、负五十，类似像这样啊。这是我们一开始的时候，我们的你要有 pale metric 嘛，不然你没有办法模拟，是不是这样？然后接下来我们做什么呢？我们把 pale metric 放在 payoff 这里面，是吗？好，这是一个矩阵。那再来的话就是注意一下，我们现在定义了一个向量叫做 cutoff， 对不对？那是一个 sequence， 它是从0到 1， 然后每 0.01 跳一下，看到了吗？对吧？哈，所以好，我现在有一个 payoff matrix， 我有一个 cutoff 的矩阵。那再来是怎么？看到了吗 ？S apply 是吗？对吧？哈，这个 S apply 在干嘛 ？S apply 嘛，它基本上是这个 apply 系列的东西，都是要把它要把这个物件里面的每一个元件去呼叫后面的那个 function， 对不对？大家还记得这件事吗 ？Apply， S apply， L apply， 基本上呀，它都是要把前面这个集合物件里面的每一个元件，那用它去呼叫后面的这个 function， 这样。所以以这个例子而言，它会把这个 cutoff matrix 里面从0到1之间，这每一个 cutoff 的值都把它叫做 P， 然后去呼叫后面这个功能，这样。那 这里面这个东西是什么呢？其实是这样 ，CM 嘛，意思就是要把 confusion matrix 做出来，对不对？是吗？哈 ，confusion matrix 我是怎么做的？看一下，首先我把我知道我的 y 在哪里，对不对？是吗？哈，所以我先要把它变成是 factor， 把它变成是，因为它原来可能是数值，对吧？哦，所以我把它变成是这个类别这样子，是吗？哈。分别把它叫做 true false 这样子，是吗？哈 ，y 等于1的时候它基本上就是我把它变成是一个 factor 这样。零的话就是 false， 然后这个的话就是 true 这样。好，那我知道它的 factor 之后呢，接下来我要把后面这个东西也变成一个 factor， 意思是说，大家还记得这个做法吗？这是我们的预测几率，对不对？是吗？然后这个 p 现在是怎么来的啊？是从这个function这上面带下来的，不是吗？是吧？哦，所以每一个临界几率，它就会去做一次，就会去做一个 confusion matrix， 对吧？是吧？哦，然后把 confusion matrix 呢跟 payoff matrix 乘在一起，然后把它们加起来，这样，对吧？看到了吗？对吧？哦，所以你看我们在 R 里面，那我们要做这个模拟，其实讲实话蛮容易的，这样。首先你先定义一下你的 payoff matrix 是什么，这你一定要做的嘛，对不对？然后再来的话，你把你的 cutoff 弄成一个矩，弄成一个向量，这样是吗？利用 s apply， 我们就可以把 cutoff 里面的每一个值先去做一个混淆矩阵，然后把混淆矩阵跟 payoff 矩阵相乘加起来，对不对？基本上我们就会得到我们的 result， 对吧？回来 R Studio 我们来看一下。你看它现在 result 做出来就是，其实它是一个向量，对不对？ result 做出来是一个向量。那这里的向量的长度是101，为什么长度是101呢？因为这个 cutoff 的长度是101，对吧？不是这样吗？对吗？哦，所以你看我们现在短短这几段 code 我们在做什么？我们其实在做这样 ，predict 已经放在那里了，是不是这样？是吗？哈 ，Y 我们也已经知道，是吧？所以接下来我们用不一样的 cutoff， 就每一个 cutoff 我们都做一个 confusion matrix， 是吧？然后把这个 confusion matrix 去乘以这个 payoff matrix， 我们就知道在那个 cutoff 之下，你如果意思是说我如果用这个临界几率以上的人我都去介入，那么对我而言，我的预防成本的期望值会是多少，就会放在 results 里面，是吧？所以我这样把 cutoff 从0到1扫一遍之后，我就得到这条线，对不对？这个 result 其实这底下我只是把这条线画出来而已，这样。我说底下这些我们先不要管它，是时间的关系，这样。这底下只是我就是把这条线标出来，然后在这边找一个最高的地方把它点一个红点，底下这段 code 就是这个意思，这样。有兴趣大家再自己去看，这样好吗？好，所以我们做到这样的之后呢，那还不是
还没有到结束这样，因为现在这个策略其实是在这个假设之下得到的最佳策略，对不对？在这样的假设之下，你会得到最佳的策略是把是对预测几率高一点点易用的人都去做介入，这样子对吧？哈，这样的话我可以我的期望值是这样，对不对？好，然后事实上。从这个图你可不可以看出来说我如果都不做事那我的期望值会是多少，我什么事都不做就代表我把临界几率设在哪里啊？所有的人都不做对吧，就是所有的人我都要预测他是零这样，是不是这样是吧？所以我如果什么都不做的话，我原来的那个风险成本会是多少？看得出来吗？这个图上面实际上是有答案的，看得到吗？举手一下，送一个奖品好吗？想一下，什么都不做，意思就是所有的人我都把它想成是零这样。对不对？我们刚刚已经讲过，你看哦，看在哪里的时候，它会所有人都是零。想不出来吗？呀，你说嘿？对呀、啊，对呀、啊，对呀、啊。事实上，你如果把 cut off 放在这边的话，你就所有人都不会做，不是吗？我刚刚讲过 ，cut off 的意思是。如果你的预测几率比它高，你就做，是吗？所以你把预测几率设在一的话，就没有人会比这个高，对吧？所以意思就是你说什么都不做这样，意思你模型做完，然后你就什么都不做这样，你的风险成本不会降低这样子，是吗？但是你可以估出来说你的风险成本会是负的3200这样，对吧？好，当然这个情境可能是它可能是3200万这样，是吧？是吧？可能不是3200块这样。单位可能不一样，是吗？对吧？哦，所以，那相反的，你如果所有的人都做会怎么样？他的期望报酬会比较好吗？会不会？你应该要讲说，如果在这个情况之下，他所有人都做，然后他的期望报酬会是？负的2600左右，对不对？是吗？在这里，对吧？是吗？好，那全部都做跟全部都做跟全部都不做，都不是最好的策略，对不对？是吗？因为你现在最好的策略在这里，看到了吗？是吗？所以你看到了，我们用数据来做商业决策的时候，我们通常决策的不是。我要介入或我不要介入，这样，对吧？他是告诉你说，谁对谁我要介入，对谁我不要介入的，对吧？所以你做的那些分析，你是在干嘛呢？如果你分析做完了，然后模型估计完就放那里，对你的公司一点好处都没有的，是吧？你要拿它来做决策，这样，那你做的决策通常都不是全部做，全部都不做，通常都不是。对不对？通常就是对某一些人做，对某一些人不做，是吗？对吧？所以你看做的这个模型对你的好处是什么？首先你会知道说对谁做，对谁不要做，对不对？他告诉你说临界几率在这里，事实上你看到每个人的预测不是吗？对吧？所以你会知道说对谁要做，对谁不要做，这件事你是看得到 ，right？ 是吗？而且你会看得出来说，你对这一些人都做了这些事之后，你的这个风险报酬啊，而你的风险成本呢，会从原来的这里下降到这里这样，因为这是成本啊，所以它的方向有一点奇怪这样，所以它这边都是负的嘛，对不对？啊、哦，这是风险成本，所以你的风险成本会从原来这里然后下降到这里，对不对？他会告诉你谁做谁不做，他会告诉你对这些人做了之后，你的期望报酬会变成什么样，对吧？这个就是我们做商业分析的目的 ，right？ 看到了吗？
所以做商业数据分析绝不是做一个模型那么简单的。来，当你做完了模型之后，你需要把模型的预测加上你的商业知识去做模拟，然后你才会得到这样的结论，而这个结论才会真正对你的公司有所帮助，了解吗？好，那这个其实就是那最后的话，我们有一些练习啊。等一下，我现在看一下时间啊。49分，这样差不多了。我们可以来讲一下我们今天的这个作业，这样。其实我今天是这样啊，我给了你们两个 notebook， 对不对啊？然后其实我们很快来看一下这两个 notebook 里面，其实这两个 notebook， 首先是准确性指标嘛，对不对哈？所以我大概就是带大家再操作一遍，对不对？大家还记得吗？就是这个资料下来，它是把它切成 training testing 是吗？哈 ，training 先拿去做一个模型是吗？这边用 training 嘛，然后去做个模型。那我先做一个简单的模型，就是只有两变数的模型，看到了吗？对吧？哈，我先用简单的模型带大家做一遍。其实这个东西大家在那个 MIT 的课程里面应该都有做到，对不对？哈，我只是带大家再复习一下这样啊。然后其实这个就是预测几率的画法，对不对？这个画法的话，它预测几率画在这里，它没有分 actual 等于零跟 actual 等于一，对不对？是吗？哈，所以等一下我们会教大家，把它分开来画这样子，对吧？你把 actual 等于零跟 actual 等于一，把它拆开来画的话，就会画成这样，是吧？哈，然后怎么样做 AUCR？ 你看、哦、MIT 那个课程大概是3年半之前上线的，这样，那个时候的指令，他要画 ROC AUC 还蛮折腾的，对吧？写一堆指令这样子，是现在画 ROC AUC 没有那么难，这样，现在你要画这个 ROC AUC 啊，你直接呼叫这个指令就可以了，这样，你就跟他讲说这是我们的 predict 啊，那这是我的 y 这样子，然后 plug 等于 true， 他基本上这个 ROC 就画出来了，这样 ，right， 好。然后 ROC 画出来的同时，它会回传一个，这是 training 的 AUC， 那这是 testing 的 AUC， 对不对？因为你看这边喂进去的这个预测值跟实际值不一样嘛，对不对？哦，它就会出不一样的图，然后算出不一样的值，也比较好比较。对，那这个模型我其实是这一段 code 我是用两个变数做的，比如说做模型做预测都是用这个 model spec， 就是都用两个变数而已。然后我要给你们的作业是个小组作业，那是说让你们把所有的这个变数都拿来做，对不对？因为它那个资料框里面有变数蛮多的嘛，对吧？然后这个为了简单起见，我们现在只拿了两个变数。我现在要你们做个练习，就是把所有的栏位都丢进去做模型，这样一样分成 training 跟 testing。然后把他们的这个 DPP 画出来，就是画出这个图，对不对？这个叫 distributional predictive probability， 是吗？好，分类的，对不对？分类的 DPP 把它画出来，然后算出 ROC， 然后画出 ROC， 然后算出这个 ACC、SEN 啊这些东西，把它算一算，对吧？啊，然后算这边的时候，当然临界值就是放在 0.5 嘛。那这个 AUC 的算法就是，其实用这个算法就可以，这样，只是让大家再练习一遍，对不对？哈，这边，我说这边真的很重要，大家要把这个把它做熟练，这样是吗？哈，把怎么样操作做模型，把它做熟练，然后你去比较一下这两个模型，看看变数比较多，它会不会比较准，这样是吗？哈，然后讲一下你们的结论，这是第一个作业笔记。那第二个作业笔记是这样的，第二个作业笔记是我们用模型做基础，那我现在往前推，拿这个预测机率来做商业决策，对不对？好，然后那一样嘛，一开始就是我说做模型真的是最简单的事了，就是一行指令做完就模型做完这样，然后
重点是这个 notebook 是要教大家操作这个从预测到决策的这个过程，是吧？那 这其实一样嘛，它只是还是一样在做这个做 DPP 而已啦，这没有什么。那接下来这一段就是真的我们刚刚解释过的那一段的那一段 code， 对不对？这个礼拜我给你们的程式其实算很少，对不对？是吗？可是它的重要性很高， right？ 所以你看嘛，这边的话就是说定义一个怎么样定义一个矩阵，对不对？因为这种 pair 嘛，它事实上是一个矩阵来的，对不对？定义一个矩阵，然后底下这一段 code 我已经解释过了，对不对？是吗？然后这边这样就把它画出来，这样。然后有一个东西我现在还没有讲的，其实是大家如果从头到先在这个12 B， 然后做到这一边之后啊，那底下会有一个叫 simulation， 对不对啊？那 simulation 按这边的话，其实是没有什么用，什么事都不会发生，它还是画出一个图来而已，这样啊。那所以各位，你做到这边的时候啊，那我已经帮各位把这个模拟器摆到这里啊，它这边有一个东西叫 simulation 12R， 看到了吗？按一下，其实这里面的 code 跟刚刚这个段落里面是一样的，但是这个 simulation 呢，它没有办法在那个笔记的那个没有办法在笔记里面做，我做跑一下让各位看。看到吗？这个 simulation 的话，它事实上是这样，它让你可以动态的去调整这些，看到了吗？刚刚我们在笔记里面，那我们要先把混淆矩阵打出来，然后这边就直接画一张图了，对不对？是吗？可是事实上，在 R 里面，它有一种动态模拟的这个功能，这样子是吗？然后这个其实就是用这个套件叫 manipulation， 那它基本上是可以做出这个效果，就是你现在看到的这个效果。我原则上可以再来一次啊，我原则上是可以在这里，然后动态的调整我的混淆矩阵。是吗？这个就是那四个混淆矩阵的值，对吧？对不起，我讲错，那个爆场矩阵，那个 pale metric， 这样，对吧？所以我现在可以改变 pale metric 的值，那来看看说我的这个 simulation 的结果会有没有什么变化，这样，看到了吗 ？OK， 好。所以这个是在用 R 来做这个商业数据分析的另外一层好处，对不对？你可以做模拟。而且你可以动态的模拟，这样，对吧？写一段，你就要把刚才那个静态的模拟加上一点点，对不对？其实就是加上这个 manipulation 的这个写法，然后基本上你就可以，对吧？因为有的时候你做模拟的时候，你事实上不太知道你的那个 pale metric 会长得像什么样子，对吧？你可能知道哦，它可能是在那个附近，可是不太确定它是多少，这样子是吗？所以你可以动态模拟的话，你会模拟出很多东西来，对不对？那好比说，用这个模拟器，我要让大家来做一些练习，就是在我们的 notebook 里面，我说，先用预设的这个爆场矩阵，意思是说，你先不要去调，对不对？跑完这个 simulation 之后，你先不要去调这里面的值，都用预设值就好。这样 ，OK， 好，先用预设值来，我把它再跑一遍，好。都用预设值嘛，就是说，先不要做 manipulation。就是直接看着这个图，然后回答底下这几个问题，这样。最佳临界距离在哪里？它所对应的期望报酬，什么都不做的时候是怎么样？然后，如果每个保护我们都做，然后临界距离期望报酬各是多少？哪一种比较高吗？对吧？
对吧？我意思是说，在我们这个预设的报偿矩阵之下，那你其实会看到，就是这个全部都做，然后会比全部都不做，他的期望报酬比较好，对不对？而且你如果选择性的做，他又会比你全部都做还好，这样，对吧？是吗？哈，那当然，这样的结果是在这个报偿矩阵之下推论出来的，是吗？你如果改变这个报偿矩阵，它这个图的形状事实上是会变的，是吗？哈，它有可能会变成，我随便调一下，它有可能变这样，对吧？它有可能变成这个全部都不做比全部都做好一点的，对不对？哈，可是你看到了吗？通常我们的商业情境都是，你这个全部都不做比全部都做好，然后你选择性的做还是会比这个东西好，这样，对吧？所以有选择这个东西就叫做针对性，对不对？策略的针对性，针对性的策略会比你只选一个策略来得好，通常都是如此，这样，是吗？哦，所以接下来，当我们用这个。你们用预设的这些东西先回答过这个问题之后，那我就要你们去调整这个报偿矩阵。我要你们调出一个全部不做，会比全部都做还好的情形。意思是说，你去调整那个 payoff metric， 然后让这个 payoff metric 呢，它的这个，对吧？让这一边比这边高，这样子是吗？我现在已经调出一个状况来，对不对？好，然后调看看你们调出这个，然后。然后因为这个 payoff metric 就反映一个商业情境，对不对？意思是说我要你们举一个例子，就是你们现在这个 payoff metric 是在什么样的商业情境之下呢？其实商业情境有很多种，然后 payoff metric 不会，也许不会像现在都是负的，对不对？是吗？好比说你如果是去这个投标，可能会投上投不上，对不对？是吗？对吧？意思是说有些事情你是猜对的，你会有报酬，这样对不对？猜错了你会有惩罚，这样，对吧？所以那个情境的话，它的这个混淆矩阵就会，对不起，它的报偿矩阵就会有正有负，这样，对吧？但是无论如何啦，就是在合理的状况之下，猜对的东西总是会比较好，对吧？猜错的总是会比较不好，这样。所以不一样的商业情境会有不一样的这种 payoff， 这样。那所以我要让你们去调一个这个全部不做会比全部都做还好的那个状况，然后讲一下说，你去设想一下，去想象一下什么样的商业情境会是这样的 payoff metric 的样态。然后最后这一题比较复杂一点，大家注意听哈，就是，如果我有五种成本，分别是五块、十块、十五块、二十块、三十块，你把它当成是一种药好了，这样，对吧？哈。有一个药，因为你现在怀疑它是 poor care， 然后假设说你有一种药，你有一些药这样子，就是吃这个药的话，它的成本就会下降，它的风险就会下降，是吧？所以这个药的成本它分别是五块、十块、十五块、二十块、三十块，然后他们分别可以把风险成本从一百降到七十、六十、五十、四十、二十五。药嘛，我说没有那个吃下去风险就会整个不见的，不会这样，对不对？可是。药有比较便宜的，有比较贵的，这样 ，right， 对吧？所以这比较便宜的药呢，它只能把风险成本从100降到70，这样。那这个比较贵的药呢，它可以把风险成本从100降到25，这样，对不对？是吗？我要你们把这个情境写成报偿矩阵，这样，对吧？各位还记得我们刚刚那个报偿矩阵是什么吗？对吧？这里的话就是全部都没有嘛，他是 good care， 你也不给他吃药。然后这边的话是说他本来是 good care， 结果你给他吃药了，所以这个其实就是那个药的成本，对不对？是不是这样？然后这100块是原来的风险成本，对不对？这边这一格通常大家都会算错。这格的话基本上说，假设他现在是吃一个，刚刚是怎么讲的？假设他现在是吃一个五块的药，然后这个风险成本会从100下降到70，然后
这个应该是多少？因为他现在风险成本会从100下降到70，对吧？然后他还要吃5块钱的药的，是吧？所以这一格对你的 payoff 是，对，所以他基本上就是负的75，对不对？是吧？对吧？好，所以我要你们去模拟这五种状况，这样，你要有五种介入方法，来，每一种介入方法的成本不一样，效果也不同，这样，是吗？哦，然后我要你们去每一种东西放进去，然后算出他们的最佳期望报酬，然后我们就要去选一种介入方法，它的期望报酬是最大的，是吧？我要你们做这个练习一下，那这也是你们的小组作业，这样了解吗？了解吗？哦，好，然后不好意思啊，稍微拖一下。这个礼拜除了这个小组作业之外，我们有一个个人作业啊。这个人作业是这样，这是12单元，对不对？其实是我要你们去看一下，你们的学姐有做一个顾客价值管理的网页，这样点这里。那这网页其实做的蛮棒的，就是这个，然后他除了这个有程式之外，我其实是要你们先去看一下他们的这个教学影片，这样，我等一下啊，声音。所以它其实是一个卡喉影片，这样 OK 哈。让我们来用 R 轻松做顾客价值管理。你知道你在商家的眼中是什么类型的顾客吗？是大肥鱼还是瞌睡虫？今天要教你判断顾客的类型以及价值哦。好，这个其实是我们下一周的下一周的内容了，这样。然后我要你们先去看一下。在这里面，它有好几段教学影片，对不对？哦，看一下它这个教学影片，两段、三段，然后我忘了多少段，好像有三段还是四段这样子。看一下这个教学影片，然后先把这个 case 有一个约略的理解，因为下个礼拜我们要教这个东西，这样子好吗？哈，好，所以这个礼拜的小组跟个人作业就是这样，有没有问题啊？呀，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这样啊，然后我们下个礼拜再见，好，拜拜。